他是首富家的大少爷，却在庄园里住着杂物间，而且天花板还是发霉的墙皮，甚至连睡觉的地方都是杂物堆，记忆如潮水般倒灌。陈默捂着额头，嘴角抽搐了一下。好消息，穿越了，还是豪门少爷。坏消息，穿进了一本名为《豪门宠爱》，贾少爷才是真团宠的古早虐文里。原主被找回陈家后，成了全家的出气筒。父亲嫌他粗鄙，母亲嫌他笨拙，7个姐姐更是把贾少爷宠上了天，对亲弟弟弃如敝履。原主甚至为了救患白血病的二姐捐了骨髓。结果二姐手术成功后，转头抱着贾少爷哭说还是弟弟贴心，知道守在手术室外给他祈祷。至于原主，没人记得。最后原主被贾少爷设计陷害，双腿被打断，像条野狗一样死在了一个大雪纷飞的冬夜。呵，这哪里是豪门，这分明是大型破案杀猪盘现场。这种脑瘫剧情，狗都不演。他起身走到墙角那面裂了纹的全身镜前，镜子里的人面色苍白，身形单薄。既然来了，那就推圈保平安吧。就在他生出离开这个念头的瞬间，心脏猛地一阵剧痛，陈默膝盖一软，竟不受控制地跪倒在镜子边，眼泪哗啦啦地往下流。不行，那是我的爸爸妈妈，我不能走，我要让他们认可我。只要我努力，姐姐们一定会喜欢我的。陈默咬着牙，额头青筋暴起。这根本不是我的想法，这是该死的剧情修正力。这个世界在强制我走剧情，强制我当那个摇尾乞怜的舔狗，哪怕我的灵魂在抗拒，这具身体却像是被设定好程序的机器，本能的想要去犯贱。陈默死死握着拳头，手指关节泛白。想让我当虐文男主，想让我无偿受虐，给读者提供爽点，做梦！就在陈默在这个世界的意志对抗到极限，快要窒息的时候，眼前的空气突然扭曲了一下，紧接着一行五颜六色的字体突兀地飘过他的视网膜。幻觉？前排出售瓜子花生矿泉水，这就是那个倒霉蛋受害者1号。哎，看着挺清秀，一小伙子可惜是个恋爱脑加胜负。快跑啊，陈默，这家人是吸血鬼。楼上的别喊了，没用的，这是虐文设定，他听不见，一会儿他就要下楼被羞辱了。期待，我就爱看这种把尊严踩在脚底下的剧情，多来点。陈默瞳孔骤缩，这是弹幕，这不仅仅是穿越，还是个直播。就在这时，一道冰冷的机械音在他脑海中炸响。丁，检测到宿主意识觉醒，正在对抗剧情修正力，对抗成功率1%。警报，宿主即将被世界意志抹杀人格，正在接入高维干涉系统，第4天在直播间已绑定。陈默感觉身体一轻，那股压在心头，强迫他去讨好陈家人的沉重感瞬间消失无影无踪。本系统连接高维地球位面，观众的打赏、情绪波动、震惊、愤怒、爽快均可转化为人气值，人气值可兑换 RMB 比例1:100，或在商城购买技能。注：只有人气值足够高，宿主才能抵御本世界的剧情修正力。只有钱才能对抗剧情，只要有流量就能变现。这业我熟啊，上辈子996为了什么？不就是为了碎银几两吗？现在有个机会，不仅能看剧透，还能把受的委屈变成钱。对着镜子，嘴角一点点上扬。既然反抗不了生活，那就把生活变成生意。受虐可以，被羞辱也没问题，只要钱到位，姿势我都会。好什么？这陈家哪里是龙潭虎穴？这分明就是一座待开发的金矿啊！那偏心的父母，那恶毒的姐姐，那绿茶的弟弟，在现在的陈默眼里，那都是一个个行走的 ATM 机，是无数网友刷火箭的动力源泉。卧槽，主播刚才是不是笑了？我看错了吗？那眼神怎么感觉有点瘆人？好像黑化了。不对啊，这才第1章。主播能看到我们吗？喂喂喂！陈默看着飘过的弹幕，在心里默默回了一句：看得见。家人们点点关注不迷路，看我怎么把这虐文剧本改成爽文大戏。原本就摇摇欲坠的房门被人从外面粗暴的拍响，力道之大，震得门框上的灰尘簌簌落下。陈默少爷还在里面装死呢，都几点了？全家人都在等你一个，你好大的架子啊！老爷和夫人叫你下去吃饭，今天可是你回家的第1顿团圆饭，别给脸不要脸，不懂规矩。正是陈家的管家王福，也是贾少爷陈胜的亲生父亲，一个典型的刁奴，前妻没少给原主下绊子，克扣生活费，甚至往原主的饭菜里吐口水。来了来了，恶仆妻主经典桥段。气死我了！一个管家敢这么跟少爷说话？主播快开门跪舔吧，原著就是这么写的。跪舔？陈默迈开腿，大步走上前。既然要演戏，那就得把出场费先结一下。陈默拉开了房门，王福举在半空，正准备继续拍门的手僵住了。他对上陈默，像是在看一个死人眼睛，心里莫名咯噔一下。叫魂呐！出场费结一下。什么？没什么，带路吧。不是要吃团圆饭吗？陈默没理会呆若木鸡的管家，径直向楼下走去。这刁奴以后有的是机会收拾，先去看看那一家子极品。陈家别墅的餐厅极尽奢华，巨大的水晶吊灯，餐桌上摆满了精致的佳肴，奥龙、和牛、顶级红酒，空气中弥漫着金钱的香气。此时，餐厅里欢声笑语，父亲陈建邦坐在主位，母亲林雅兰正一脸宠溺地给身边的少年夹菜。胜儿，多吃点这个补脑的，你最近练琴太辛苦了。这次胜儿的钢琴比赛肯定能拿金奖，到时候咱们陈家的股票又要涨一波了。
手还要保护好，别碰重物。被众星捧月的那个少年，正是贾少爷陈胜。这一幕父慈子孝，皆有地宫。直到沉默的身影出现在餐厅门口，画面像是被人按下了暂停键，笑声戛然而止。他是首富家的大少爷，却在家住着狗窝，而且连管家都敢骂他，甚至家里吃饭都不让他上桌。沉默脚步没停，走到餐桌前，可餐桌边没有他的位置，连放备用椅子的地方都没有。这就是所谓的豪门，连把椅子都买不起。这时家少爷陈胜突然开口：“门，哥哥好像没地方坐。”母亲林雅兰皱了皱眉，头也没抬。王府，去杂物间搬个凳子过来，加个位置就行了，自家人别那么讲究。沉默眼前的弹幕疯狂滚动。卧槽，全投影了。这是亲妈，这特么是后妈吧？别讲究，你怎么不坐杂物间的凳子？别讲究。主播这能忍？掀桌子啊！众筹掀桌子。叮，检测到观众情绪剧烈波动，愤怒值入账加500。叮，愤怒值入账加1000。生气？为什么要生气？这哪里是偏心眼的老妈，这分明是给他送钱的财神爷啊！王府很快搬来了一个圆形的塑料凳子，随手扔在桌角，那个位置离主桌有1米远，像个等着吃剩饭的乞丐位。沉默少爷，请办。沉默没动，他只是静静地看着陈建邦，这个陈家的一家之主，此刻正放下打量着沉默，眉头越皱越紧。你在家里穿的这是什么东西？陈建邦指着沉默身上洗得发白的 T 恤和牛仔裤，一脸嫌恶。以后这种地摊货别穿出来丢人现眼，让外人看见，还以为我陈家虐待你。明天让王福带你去买几身像样的衣服，学学你弟弟的品味。陈胜连忙在一旁打圆场：“爸爸，您别怪哥哥，哥哥以前生活环境不好，可能没见过什么好衣服，习惯了。”说着，他还冲沉默露出一个善意的微笑。哥哥，我有些不穿的旧西装，虽然是去年的款，但都是名牌。你要是不嫌弃，待会儿我去拿给你。听听这茶味儿，简直冲鼻子上头，这是要把我叫花子的身份坐实了。哦，不行了，我要吐了。这陈胜是成了精的绿茶婊吧？拿旧衣服施舍谁呢？主播快点回去啊！别光站着，急死我了！主播你是哑巴吗？沉默看着弹幕上的一片哀嚎，内心毫无波澜。对回去，各位衣食父母，你们是不是忘了我的原则？这可是陈家大少爷的尊严之战，得加钱啊！似乎是听到了他的心声，或者是观众真的急眼了，一条加粗的金色弹幕突然飘过。主播别废话，对哭这个绿茶男，我刷10个火箭。系统提示：收到打赏火箭乘10，折合人民币5000元。钱到账了。沉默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，他转头看向陈胜，嘴角上扬，露出一口白牙，正准备开口输出，突然，哎呀！陈胜整个人弹了一下，紧接着他摸向自己西装的左侧口袋，脸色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变得苍白。怎么了，胜儿？哪里不舒服？表我的表不见了，就是大姐送我的那个生日礼物，那块百达翡丽我不舍得带，刚才吃饭前特意揣在兜里的，怎么没了？刚才还在的。原本都在埋头吃饭的陈家人，动作整齐划一的停住了。大姐陈安然猛地抬起头，眼神锐利。下一秒，所有人齐刷刷地刺向了站在桌边的沉默，而沉默看着这一幕，非但没有惊慌，反而低头看了一眼视野右下角的弹幕。来了，经典栽赃陷害。表就在这绿茶男的裤裆不对，裤兜里。主播威，快想办法。沉默舔了舔嘴唇，想办法？不，送上门的生意，这不就来了吗？啪！一声巨响，大姐陈安然猛地拍而起，手指几乎戳到沉默的鼻尖上。沉默，是不是你拿了？刚回来就手脚不干净，那是小生最喜欢的表，你也要偷？沉默，妈妈对你太失望了。家里缺你吃缺你喝了吗？你怎么能做出这种偷鸡摸狗的事情？穷没关系，但人品不能坏啊！陈建邦更是气得脸色铁青，把表交出来，马上！我陈建邦一世英名，怎么生出你这么个不知廉耻的东西？面对全家人的指责，沉默站在原地，连眼皮都没抬一下。啧，这就是血浓于水，这是直接搞有罪推定了。这时候，当事人陈胜红着眼圈，怯生生地拉了拉林雅兰的衣袖，声音哽咽：“妈爸，大姐，你们别怪哥哥，哥哥他在外面流浪了那么多年，可能从来没见过这么贵的东西，他可能就是一时好奇想拿去看看，不是故意要偷的。哥，你要是喜欢，那块表我就送给你了，你别惹爸妈生气好不好？”果然，这番话一出，陈家人的火气更大了。看看你弟弟多懂事，你弟弟还要把表送你，你呢？你还有一点当哥哥的样子吗？站在旁边的管家王府眼珠子一转，觉得表现的机会来了，他上前一步，躬身道：“老爷大少爷刚回来，可能确实不懂规矩。既然大少爷不肯拿出来，不如让我搜一下身，只要搜出来，误会也就解开了。”搜！王府脸上露出一抹不怀好意的笑。早就看这个土包子大少爷不顺眼了，刚才在楼上还敢给自己甩脸子，正好借着搜身的机会狠狠羞辱他一番，让他知道在这个家谁说了算。大少爷得罪了。王福说着，伸出一双油腻的大手，直接朝沉默的裤兜抓去，动作粗鲁，毫无尊重可言。然而，就在他的手即将碰到沉默衣角的瞬间，沉默动了，他向后退了半步，动作行云流水，刚好避开了王福的咸猪手。等等。沉默淡淡开口：“大少爷，这是老爷的命令，你难道想抗命，还是说你心虚了？”不敢让人搜，就是心里有鬼。
陈默掏出那个屏幕都碎了角的破手机，点开了收款码，然后举到了王福面前。搜身可以，但这是另外的价钱。全场所有人都愣住了，仿佛听到了什么天方夜谭。陈默指了指自己的身体，一本正经的解释：我的身体属于我的私有财产，搜身侵犯了我的隐私权和尊严权，想搜我行啊，出场费加精神损失费10万，扫码支付，童叟无欺。王子丢了价值20万的手表，却污蔑是他偷的，而且姐姐们都不信任他，就连父母都要求搜他的身。面对父母的逼问，陈默却反手掏出了收款码，要求父母支付10万的出场费和精神损失费。父亲陈建邦气得浑身发抖，抓起桌上的餐巾狠狠摔在地上。混账！你偷了东西还敢管家里要钱？你是不是穷疯了？你的眼里除了钱还有没有一点亲情？有没有一点廉耻？陈默耸了耸肩，没钱免谈，不给钱就想碰我，王管家你可以试试。我现在的法律顾问虽然还没请到我报警的手速，可是很快的。你……陈建邦捂着胸口，差点背过气去。就在这时，陈默视野右下角的弹幕突然像瀑布一样疯狂刷新，哈哈哈哈，笑死我了！神汤姆出场费，气死这帮势利眼！等等，大家别只顾着笑，快看陈胜的手。我是微表情专家，刚才王福说要搜陈默的时候，陈胜明显慌了一下，手一直捂着左边口袋，这就是贼喊捉贼，主播快揭穿他！陈默看着气急败坏的陈建邦，突然笑了。陈董，别这么生气嘛！既然你认定是我偷的，那咱们打个赌怎么样？什么赌？还是10万？给我10万，我不仅让你搜身自证清白，我还顺便帮你把这块表找出来。如果表不在我身上，陈默目光扫向躲在母亲身后的陈胜，那这10万就是你们冤枉我的精神损失费，怎么样？敢不敢赌？好，10万是吧？我给你。陈默，你给我记清楚了，要是搜出来表在你身上，这10万就是你的医药费，我会亲手打断你这只偷东西的手，让你长长记性。陈默还贴心的亮出了收款码。那是自然，陈董大气。3秒后，寂静的餐厅里响起了一道机械音：支付宝到账10万元。陈默原本冷漠的脸瞬间如春风化雨般融化，甚至带上了一丝服务业从业者的标准微笑。行了，钱货两讫。陈默把手机揣回兜里，大方地张开双臂，冲着早就迫不及待的王福努了努嘴。来吧，王管家，随便搜，千万别客气，这可是10万块的服务，一定要搜仔细了。王福冷哼一声，搓了搓那双肥腻的大手。大少爷，那我可就不客气了。王福走上前，粗鲁的伸手在陈默身上摸索起来，越搜他的脸色就越难看，那个预想中冰凉坚硬的金属触感始终没有出现。1分钟过去了，王福额头上渗出了细密的冷汗。怎么可能？大少爷刚才一直没离开过餐厅，如果不是他偷的，还能有谁？王管家，搜完了吗？陈默低头看着满头大汗的王福，我看你鞋垫都快翻出来了，找到了吗？王福的手僵住了，他抬头看向陈建邦，老爷，没有。正准备看好戏的大姐陈安然，手中摇晃红酒杯的动作停滞了。二姐陈雨柔一脸的不可置信，就连陈建邦表情也僵在了脸上，显得格外滑稽。没有，你搜仔细了吗？搜遍了，真的没有。陈默整理了一下被王福弄皱的衣领。既然搜完了，那是不是证明了我的清白？陈董刚才那10万，我就却之不恭了，当做是被冒犯的精神损失费。陈建邦的脸色黑如锅底。今天是丢人丢大发了，不仅冤枉了人，还倒贴了10万，这传出去简直是笑话。既然不在你身上，那就算了，吃饭吧，别闹了。算了，想这么算了，我的甲方爸爸们还没看爽呢。他看了一眼视野右下角，此刻弹幕已经刷疯了。哈哈哈哈！看王福那个便秘的表情，笑死我了。主播别停，快看陈胜，那小子腿都在抖。就在左边口袋，就在左边口袋。陈默点了点头，确实收了钱就得要把事儿办漂亮，这也算是职业操守。陈董，这事儿可不能就这么算了。你什么意思？钱都给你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我刚才说了，给我10万，我不仅让你搜身，我还负责帮你把表找出来。既然收了钱，我就得负责到底咱们做生意的最讲究诚信。陈默迈开腿，一步步朝着陈胜走去，每走一步，陈胜的脸色就白一分，直到陈默站在了他面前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。哥，你看着我干什么？表不在你身上，那可能是掉在哪里了。没关系的，我不找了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。他一边说，一边死死捂住自己西装的左侧口袋。这演技太烂了吧！捂什么捂？裤裆里藏雷了。主播直接上，别废话。陈默嘴角勾起一抹邪气的弧度。弟弟，你紧张什么？既然表不在我身上，那肯定还在这个餐厅里。既然大家都搜了，为了公平起见，是不是每个人都得自证一下清白？林雅兰忍不住了，护犊子一样把陈胜挡在身后。陈默，你发什么疯？你是说胜儿偷了自己的表？这简直是荒谬！他图什么？图什么我不知道，也许图个乐子呢。毕竟有钱人的怪癖多着呢。你哥，我知道你对我有意见，你要是想搜我，那就搜吧，只要你能消气，我受点委屈没关系的。还是弟弟懂事，既然弟弟这么配合，那做哥哥的就不客气了。陈默突然动了，一把抓住了陈胜想要遮掩的左手，用力一扯。陈胜下意识想反抗，陈默的另一只手如探囊取物般，直接伸进了陈胜那一直捂着的左裤洞。下一秒，陈默举起手表，哟，弟弟，这是什么？
敬王福张着大嘴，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。陈建邦脸色难看。弟弟，这玩意儿长腿了，还是他学会了瞬移？刚还在大姐送的盒子里，怎么一眨眼就跑到你裤裆裤兜里去了？陈胜身子一颤，下一刻他的眼眶瞬间红了，泪水像断了线的珠子一样滚落下来。对不起，是我忘了，我是真的忘了。刚才吃饭前我太紧张了，顺手就揣兜里了。后来因为找不到，我一着急脑子就乱了。哥哥你别怪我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怎么可能陷害哥哥呢？我只是记性不好。他遭杨子污蔑后，从杨子兜里扯出真表，杨子却哭诉了起来，而且父母还安慰杨子，甚至还和姐姐一起逼迫他。母亲林雅兰抱着哭泣的杨子转头看向陈默。陈默，你那是当哥哥的态度吗？你弟弟都道歉了，说是忘了，你还咄咄逼人干什么？非要把一家人搞得像仇人一样，你才开心。大姐陈安然也松了一口气。既然是一场误会，那就到此为止吧。陈默，把表放下，那是胜儿的生日礼物，弄坏了你赔不起。陈默差点被这家人的逻辑给气笑了。陈默还没说话，他视野里的弹幕已经先炸了。我尼玛，我的酱鸭药呢？这就是豪门，这特么是脑残门吧？双标，赤裸裸的双标，气死我了！一句忘了就完了，刚才还要打断主播的手呢。主播，给我删他，我不差钱。众筹任务发布，狠狠删假少乙野光，每人1块钱，我要看到他的脸肿起来。检测到观众极度愤怒，众筹任务已激活，当前众筹金额12000元、15000元、2万元，任务目标删他。2万块，这一巴掌2万块，这哪里是打人，这是在这个绿茶脸上刷卡。陈默看着被林雅兰护在怀里的陈胜，就像是在看一只金光闪闪的提款机。误会，大姐，话可不能这么说。刚才咱爸可是说了，要是表在我身上就要打断我的手，现在表在弟弟身上，按照公平公正的原则，我是不是也该帮弟弟尝尝记性？你敢？陈默，你个混账东西，那是你弟弟，你是想造反吗？陈胜也缩在母亲怀里。哥哥，你要是生气就打我吧，只要你不怪妈妈。好啊，既然弟弟有这种要求，做哥哥的怎么能不满足呢？陈默突然上前一步，陈默的手臂抡圆了，啪！陈胜整个人在原地转了半圈，然后脚下一个踉跄，直接栽倒在身后的椅子上。猛了！陈胜猛了！林雅兰傻了。陈安然手中的红酒杯啪的一声掉在地上，摔得粉碎。上！这一巴掌舒坦了。听听这声音，绝对是好头。主播这一手劲儿可以啊，值了！打赏跑车成1，主播牛逼！陈默看着系统账户里瞬间到账的2万多块钱，他甩了甩手，一脸的淡定。陈建邦拍而起，指着陈默：“逆子，你居然敢打人，当着我的面行凶，你是要翻天吗？”陈默揉了揉手腕，抬头看着陈建邦：“陈董，别激动，打人？陈董，你这话就不严谨了，这怎么能叫打人呢？这叫唤醒服务。我看弟弟记性这么差，刚放兜里的表都能忘，这不是脑供血不足吗？我帮他通血脉，顺便尝尝记性，免得下次再把什么钻石项链、古董花瓶忘进自己兜里，到时候要是传出去，别人可不像我这么好说话，是要报警抓人的。”陈默甚至还露出了一个关爱智障儿童般的微笑：“弟弟，不用谢，这都是哥哥该做的。”陈建邦只觉得一股气血直冲天灵盖，差点当场脑溢血。你简直是强词夺理，那你还要钱？你打人还有理了？当然，陈董，咱们得讲道理。刚才那10万是搜身费，那是另外的价钱，已经2清了。至于这一巴掌嘛，陈默瞥了一眼右下角还在疯狂刷屏的弹幕，这可是几万网友众筹买的单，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我这是很有职业道德的。不过这话肯定不能对陈建邦说，于是陈默耸了耸肩，语气慵懒且欠揍。刚才你们冤枉我，搞得我心情很不好。心情不好就需要发泄，这一巴掌属于我的精神疗愈费和劳务费，我凭本事赚的钱，也是凭本事打的人，有问题吗？疯子，这绝对是个掉进钱眼里的疯子。全家人的脑子里此刻只有这一个念头：呜呜呜！就在这时，一声压抑的哭声打破了僵局。陈胜终于回过神来了，他捂着肿得老高的左脸，眼泪像不要钱似的往下掉，身子一抽一抽的。妈，大姐好疼，哥哥是不是恨死我了？呜呜呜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不该忘了表在兜里，我不怪哥哥。胜儿，林雅兰一把抱住陈胜，转头冲着管家咆哮：“冰袋，快拿冰袋来！死人嘛，动作这么慢。”大姐陈安然也是一脸焦急，看着陈胜红肿的脸，眼底满是寒霜。二姐陈雨柔是外科医生，反应最快，她立刻冲上前，小心翼翼地检查了一下陈胜的脸颊，然后猛地转头，死死盯着陈默，那眼神恨不得生吞了他。陈默，你还是人吗？生儿可是弹钢琴的，脸面和手对他来说多重要，你知道吗？你下手这么重，万一打坏了神经，万一毁了容，你赔得起吗？你怎么这么恶毒？陈默径直走到餐桌旁，拉开那把属于陈建邦的主座椅子，一屁股坐了下去，然后拿起刀叉，插起一块原本属于陈建邦的顶级和牛，啊呜一口塞进嘴里，真香，这就是金钱的味道。一边嚼着牛肉，陈默一边含糊不清地回了一句：“坏了就找我修啊，专治各种不服，兼职整容修复。不过我的挂号费可不便宜，看在熟人的面子上，给你打个折，起步价5万，包治百病，无效退款。”哈哈哈哈！神他妈挂号费5万！二姐是医生，主播这是在关公面前耍大刀啊！
但是豪爽怎么回事？这二姐刚才道德绑架的时候怎么不说恶毒？主播这心理素质我给满分，打赏游艇成一，主播多吃点，吃穷他们。听着脑海里叮叮当当的金币入账声，陈默脸上的笑容越发真诚了。你，陈雨柔被气的话都说不利索了，胸口剧烈起伏。陈建邦更是觉得血压飙升至180。逆子，这就是个彻头彻尾的逆子，不仅打了全家的宝贝疙瘩，现在还敢坐在他的主位上大吃大喝，还有没有一点规矩？还有没有一点教养？林雅兰安抚好了怀里抽泣的陈胜，手指颤抖地指着还在往嘴里塞龙虾肉的陈默。行了，陈默，你给我把嘴闭上，打叉子放下。林雅兰的声音尖锐刺耳，带着不容置疑的命令。你打了弟弟，还敢在这像没事人一样吃饭？谁给你的胆子？他在家打弟弟，却和没事人一样坐在桌上吃饭。而且还是吃着顶级和牛和龙虾，甚至无视家人的指责。要知道他打的可是家里最受宠的养子。面对母亲林雅兰的指责，陈默动作一顿，嘴里叼着半只龙虾钳子，抬头看着他，眼神无辜。看什么看？现在，立刻，马上给我跪下，给胜儿磕头道歉。胜儿什么时候原谅你？你什么时候才能起来？否则今天你别想在这个家里吃一粒米。咔嚓一声脆响，陈默嘴里嚼碎了一块糖醋排骨的脆骨。他动作停顿了一下，看着眼前自己的亲生母亲。跪下！凭什么？林雅兰冲到陈默面前，护着身后还在抽抽搭搭的陈胜。就凭他是你弟弟，就凭你刚才动手打了他。胜儿从小身体就弱，心脏也不好，你这一巴掌万一把他吓出个好歹来怎么办？你是哥哥啊，你就不能让着他一点吗？刚才那是误会，既然表找到了，那就是个误会。为了一个误会，你就要对亲弟弟下这种毒手，你的心怎么这么狠？陈默听乐了。误会？身体弱，哥哥就要让着弟弟？妈，既然你说是误会，陈默靠在椅背上，歪着头看着他。那我们换个角度假设一下，如果刚才这块表是在我的口袋里搜出来的，你会听我解释这是误会吗？你会觉得我只是不小心揣进兜里的吗？林雅兰一噎，眼神瞬间有些躲闪。不会吧？如果在我身上，你们恐怕早就大义灭亲，把警察叫来了吧？到时候等待我的可不是一句误会，而是手被打断，然后被像垃圾一样扔进监狱，对吗？林雅兰张了张嘴，脸上一阵红一阵白，却半天反驳不出一句话。就在林雅兰哑口无言的时候，一直阴沉着脸的陈建邦冷哼一声：“哼，强词夺理，你拿什么跟胜儿比？胜儿从小接受的是精英教育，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他是我们要培养的继承人，他的人品我们信得过。而你呢，流浪了18年，一身的市井流氓气，粗俗、贪婪、暴力。你这种底层爬回来的人，手脚不干净是大概率事件。我们怀疑你有错吗？胜儿拿那是误会，你拿那就是偷，这就是身份的差距。”陈默看着这个所谓的亲生父亲，只觉得好笑。这就是豪门家主的逻辑，简直是流氓逻辑。这时候，视野里的弹幕已经快把屏幕撑爆。我操，这爹说的是人话。血压上来了，什么叫底层爬回来的？那是你们把他弄丢的。太恶心了，这家人从根上就烂透了。主播硬气点，别怂，这种父母不要也罢。众筹打赏，给主播买断清费，这期咱不收。陈默看着那不断上涨的愤怒值和打赏，心情好极了。说的对，我确实一身流氓气，毕竟流氓只认钱不认人。既然我是流氓，那我就不跟你们讲什么高尚的道德了。想让我跪下，那是做梦，这辈子都不可能。至于道歉，也不是不行。还是那句话，我看在熟人的面子上，给你们个亲情价，转账500万，只要钱到账，别说对不起。我给这绿茶弟弟唱一首《征服》都行，怎么样？划算吧？陈胜原本还在装哭，听到这话，哭声都卡在喉咙里，一脸懵逼的看着陈默。这剧本不对呀，这时候他不应该痛哭流涕求原谅吗？怎么还做得起价了？你，林雅兰气得浑身发抖，指着陈默的手指像是得了帕金森。你掉钱眼了吗？你的尊严呢？你的骨气呢？刚才陈董不是说了吗？我是流氓，流氓要什么骨气？我要钱。陈建邦终于忍不住了，抓起手边的茶杯狠狠摔在地上。混账！想在这个家里待着，就给我守这个家的规矩，不跪下道歉，这饭你别想吃。一直没说话的大姐陈安然，此刻终于放下了手中的高脚杯，她站起身，冷冷地看着陈默。陈默，你是不是以为回了陈家你就衣食无忧了？你是不是以为无论你哪怕闹翻天，我们也不敢把你怎么样？陈安然走到餐桌前，居高临下地俯视着坐在椅子上的陈默。在这个家里，经济基础决定上层建筑，你身上穿的、嘴里吃的，甚至这栋房子里呼吸的空气，都是陈家给你的。既然你这么爱钱，这么想算账，那好。陈安然转过头，对着还没回过神的管家王福冷冷下令：王福，把大少爷面前的饭菜全部撤下去，从今天开始冻结他所有的零花钱，停掉他所有的卡。既然他不认错，那就让他饿着。什么时候跪下认错了，什么时候再给他饭吃。我看你的骨头有多硬，能不能硬过你的肚子？好嘞，大小姐。得到了陈安然的命令，王福脸上的横肉瞬间舒展开了。甄少爷又怎么样？没钱没权，还不是任由他这个管家拿捏？王福大步走上前，
伸出一双油腻的大手，直接抓向陈默面前那盘刚动了一口的清蒸石斑鱼。大少爷，别吃了，这可是只有听话的人才配享用的，你呀还是饿着吧，顺便清醒脑子。然而，就在他的指尖即将触碰到盘子边缘的瞬间，一双银质的筷子快若闪电狠狠敲在了王福的手背上。呲！王福疼得倒吸一口凉气，手背瞬间红肿起一道杠。他猛地缩回手，怒目圆睁。你还要打我不成？陈默依旧稳稳地坐在椅子上，手里握着那双行凶的筷子。我让你动了吗？陈默的声音不大，却带着一股让人心悸的压迫感。王福一愣，下意识看向陈安然。是大小姐让我。他让你动，你就敢动？这鱼是陈家买的吧？我是陈家户口本上的第一顺位继承人吧？根据民法典，继承编这桌子上的每一道菜都有我不容侵犯的份额。我现在是在行使我的合法继承权，把属于我的资产转化为热量。陈默夹起一块鱼肉，慢条斯理地塞进嘴里，一边嚼一边含糊不清道：“你一个打工的，敢抢老板的资产，想去局子里喝茶吗？”王福被对得哑口无言，捂着肿痛的手背，进也不是，退也不是。够了！二姐陈雨柔终于看不下去了，她走到陈默面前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，像是在看一个无可救药的垃圾。陈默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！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哪里还有一点陈家人的风度？张闭口就是钱，就是法律，就是算账。你眼里还有亲情吗？还有这个家吗？陈雨柔指了指旁边还在抽泣的陈胜。胜儿刚才受了那么大的委屈，脸都被你打肿了。他为了缓和气氛，为了不让爸妈难做，硬是一声不吭的忍着。他那么懂事，那么大度，可你呢？你不仅不知悔改，还在这里斤斤计较一盘鱼，你太自私了，简直冷血！陈默听完这番慷慨激昂的演讲，不仅没有羞愧，反而放下了筷子。鼓掌！陈默面无表情地拍了几下手，敷衍的像是给路边的猴戏捧场。说的真好，二姐不愧是医生，这道德绑架的手术刀耍得真溜。你什么意思？我说错了吗？当然错了，你说对我失望，巧了，我也没对你们抱过什么希望。既然没希望，哪来的失望？至于你说我自私，说我冷血，二姐省省吧，这套破话术对我没用。陈默站起身，一步步逼近陈雨柔。别跟我谈道德啊！我缺钱、缺爱、缺心眼，但我唯独不缺德，因为我没道德。只要我没有道德，你就绑架不了我。陈雨柔瞪大了眼睛，像是第一次认识这个弟弟。没道德，竟然有人能把没道德说得这么理直气壮，这么清新脱俗。哈哈哈哈！卧槽，绝杀！只要我没有道德，你就绑架不了我。这句我拿小本本记下来了。二姐脸都绿了，笑死我了。主播是懂互联网嘴替的，对付这种圣母婊就得用魔法打败魔法。打赏跑车成一，主播干得漂亮，这才是真性情。陈默听着脑海里金币掉落的声音，心情更加愉悦了。果然，做一个没素质的人真的很快乐。你无赖！谢谢夸奖。陈默欣然接受，甚至还很有礼貌地鞠了个躬。陈慧，咨询费500，扫码还是现金？滚！这个逆子不仅打了人，还要钱，现在更是把家里的规矩和体面撕得粉碎，把无耻当光荣。这要是传出去，陈家的脸往哪搁？好得很。陈建邦指着别墅的大门。既然你这么有骨气，既然你这么爱钱，既然你觉得这个家对不起你，那你就给我滚出陈家。陈建邦猛地一拍桌子。既然你要算账，那就算个清楚，出了这个门，你就不是我陈建邦的儿子，陈家的1分钱1粒米你都别想拿到。我看你拿着那一身所谓的没道德，在外面会不会饿死？林雅兰冷眼旁观，大姐陈安然嘴角勾起一抹冷笑，陈胜躲在后面，眼底闪过一丝狂喜。滚吧！只要这个碍眼的甄少爷滚了，陈家的一切就都是我的了。陈默站在原地，他转过头看向门外的夜色，又看了一眼视野里那个突然跳出来的金额高达100万的众筹任务，调笑了。滚！既然陈董这么客气，那这个滚我接了。陈建邦指着大门，胸口剧烈起伏，双眼赤红。滚出陈家！林雅兰冷眼看着大姐陈安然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，而躲在母亲怀里的贾少爷陈胜更是差点没压住嘴角的窃喜。滚吧！只要你滚了，陈家的亿万家产就全是我的了。陈默只是微微仰头，看向了系统面板。终于等到这一刻了，陈老登发话了。滚！这种垃圾家庭多待1秒都是折寿。主播别怂，答应他，我们养你。光走太便宜他们了，必须断绝关系，彻底断。发布众筹悬赏任务。一道金色的系统提示音如同天籁般在陈默脑海中炸响。检测到全网意愿高度统一，触发限时众筹任务。任务内容：立刻同意断绝关系，离家出走。任务奖励：众筹资金池开启当前累计金额100万元。陈默原本冷漠的脸，肉眼可见的生动起来。陈董，这可是你说的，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，大家都听到了，是陈董让我滚的。虽然我很舍不得，但既然陈董发话了，我这个做儿子的必须满足。陈建邦愣住了，答应了，他竟然答应了，毫不犹豫，没有一丝留恋。你当真要走？你可想清楚了，出了这个门，你就再也不是豪门少爷了，你的卡会被停掉，你会饿死在街头，你会去捡垃圾，到时候就算你跪在门口求我，我也不会开门。
陈默摆了摆手，那是我的事，就不劳陈董费心了。既然此处不留爷，自有留爷处。陈默转身就走。陈胜看着陈默离去的背影，激动得手都在发抖。赢了，终于把这个眼中钉拔掉了。陈默走到餐厅门口，脚步突然一顿，然后转身回头看着陈家众人。不对，差点忘了一件大事。怎么反悔了？晚了，现在就算你磕头。磕头？陈董，你想多了，走是肯定要走的，这100万欧不？这骨气我肯定是要守住的。不过在走之前有些账，咱们得算清楚。毕竟老话说了，亲兄弟明算账，这父子嘛，自然也要算个明明白白，一分都不能少。你说对吧？哈哈哈哈！陈建邦指着陈默，笑得前仰后合。算账？你跟我算账？陈默，你是不是脑子坏掉了？你全身上下哪一样不是陈家给的？你吃的米、喝的水、穿的衣服、住的房子，哪一样不是花的老子的钱？在这个家里，只有你欠我的，没有我欠你的。你也配跟我谈算账？陈默面不改色，掏出了那个手机，点开计算器，屁屁。陈董，话不能这么说。陈默手指在屏幕上轻点，归零。虽然我现在吃你的住你的，但这仅仅是这几天的事，咱们要把时间线拉长一点，拉长到18年。陈默按动键盘，手指飞快舞动，像是一个正在核算财报的资深会计。第一笔账，抚养费与成长缺失费。18年前，因为你们的监管不力，导致我被人贩子拐走，这是你们做父母的重大过失，属于监护责任缺失。这18年，我在外面捡垃圾、睡桥洞、吃剩饭，而我的弟弟陈胜，也就是那个假货，却在享受着锦衣玉食、豪车接送、名师辅导。陈董，按照京海市顶级豪门的抚养标准，一个继承人的培养费用1年500万不过分吧？陈建邦一愣，500万乘以18等于9000万。陈默把手机屏幕亮给众人看。18年9000万，这是你们欠我的抚养费，也是我本该享受却被你们弄丢的人生。这笔账合情、合理、合法。林雅兰张大了嘴巴，大姐陈安然眉头紧锁，就连陈胜都傻傻的看着那个计算器。陈默手指继续按动。第二笔账，精神损失费，你们弄丢了，我不急着找，反而找了个替代品回来，甚至在这个替代品身上倾注了所有的爱。等我好不容易回来了，你们还要让我让着他，还要让我给他输血，甚至还要为了他把我赶出家门。知道这对我的幼小心灵造成了多大的伤害吗？这是严重的精神霸凌。那个假货每在这个家里多待1秒，我的精神就再多受1秒的折磨。所以加1000万等于1亿。陈默看着屏幕上那一串长长的0，满意的点了点头。抹个0，凑个整，1个亿。他收起手机，看着已经完全呆滞的陈建邦。陈董，1个亿，只要这笔钱到账，我立马滚蛋！不仅滚，我还附赠一份断绝亲子关系协议书。从此以后，我是死是活，是富是贵，跟陈家再无半点瓜葛。这买卖您不亏。直播间的弹幕都出现了短暂的停滞，随后瞬间爆炸。卧槽，商业鬼才！这逻辑竟然该死的严谨。1年500万抚养费，对于首付来说确实不多。这波我占主播。精神损失费才要1000万，太少了，看着那绿茶我都想吐。主播这算盘打的，我在火星都听到了。陈建邦站在原地，死死盯着陈默，手捂着胸口，指着陈默的手指都在剧烈哆嗦，像是触了电一样。你是想气死我？好，现在就继承遗产吗？想钱想疯了，1个亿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？你值那个价吗？把你卖了都不值1个亿，还想跟我算账？做梦！滚！现在就给我滚，1分钱都没有。你要是再不滚，我就让保镖把你扔出去。陈默看着暴怒的陈建邦，耸了耸肩。不给，那就没办法了。然后他转身又走了回来，拉开椅子，一屁股坐回了餐桌旁。你干什么？你不是要滚吗？没钱我滚去哪？既然陈董不愿意结账，那我只能勉为其难，继续留在这个家里啃老了。王福，去给大少爷盛饭。刚才那条鱼凉了，让厨房重新做一条。还有，既然我不走了，那咱们以后的日子还长着呢，我有的是时间，慢慢陪你们玩。陈建邦被气走了，林雅兰扶着陈胜上楼休息去。偌大的餐厅只剩下了2个人，陈默和大姐陈安然。陈安然抱着双臂看着陈默，大姐别这么看着我，虽然我长得帅，但看我可是要收费的，1眼1000，扫码支付。陈默，你是不是觉得只要你赖着不走，只要你胡搅蛮缠，我们就会妥协？你太天真了，在这个社会没有钱，你连呼吸都是错的。他掏出手机，当着陈默的面拨通了一个号码，并且按下了免提。喂，我是陈安然，通知财务部立刻冻结陈默名下所有的附属卡，包括那张每个月5000块额度的生活卡，对，全部停掉。好的，大小姐，这就办理。另外，通知下去，从今天开始，谁要是敢私下借钱给陈默，或者给他提供任何经济援助，就是跟我陈安然过不去，跟陈氏集团过不去，听明白了吗？明白。电话挂断，陈安然收起手机，看着陈默。现在你还有什么资本跟我谈？你的卡停了，你身无分文，在这个家里没有我的允许，你连1瓶矿泉水都买不到。陈默看着他，眨了眨眼。冻结我的卡，大姐，你是不是对我的经济来源有什么误解？我的甲方爸爸们都在直播间里看着呢。你冻结得了陈家的卡，还能冻结互联网的打赏？陈安然看着陈默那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样子，眉头微皱。
这小子的反应不对劲。他的目光突然落在了陈默手里那个屏幕碎裂的破手机上。用这个破手机，居然收到了10万的转账。把手机拿来，既然要算账，那就算个彻底。这部手机也是陈家出钱买的吧？既然你的卡停了，这种身外之物你也别用了，交出来。陈默猛地收回手，将那部破手机死死护在怀里。想要手机，大姐，你这手伸的未免太长了吧？这部破手机是我捡了3个月的塑料瓶子，攒钱去二手市场淘来的。修屏幕的钱是我去工地搬砖赚的，跟陈家有1毛钱关系吗？你想冻结陈家的资产，随便，但这是我的私有财产，你想抢？陈安然愣了一下，捡瓶子搬砖。陈安然看着那个连 logo 都磨掉了的杂牌手机，眼底闪过一丝嫌恶。陈家的少爷居然用这种垃圾，脏死了！既然是垃圾，那就留着吧。不过王福立刻躬身，大小姐我在。把餐桌上的东西全部撤了，通知厨房今晚不许开火，哪怕是1碗剩饭也不许给大少爷吃。既然他这么有骨气，这么会算账，那就让他算算，这一顿需要消耗多少卡路里。好嘞，大小姐您放心，我这就撤。王福动作麻利，一把端起陈默面前的碗筷，甚至连那杯白开水都没放过。大少爷，对不住了，这是大小姐的命令，您那就喝西北风去吧。几秒钟的功夫，原本摆满美食的餐桌变得光秃秃的，比陈默的脸都干净。陈安然看了一眼坐在空桌前的陈默，陈默，这只是个开始，在这个家里，我有的是办法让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等你什么时候想通了，跪下来求我，或许我会赏你一口饭吃。他转身上楼，王福也端着盘子转身进了厨房。偌大的餐厅只剩下陈默一个人。陈默从怀里掏出手机，看着屏幕上疯狂滚动的弹幕，嘴角逐渐勾起一抹诡异的弧度。卧槽，最毒妇人心，这大姐真狠辣！连饭都不给吃，这是要饿死主播吗？这能忍？主播别怂，咱们有钱。不就是停卡吗？咱们众筹给主播点外卖，点最贵的，馋死他们！饿死我，还要我跪下来求你？大姐啊，大姐，你路走窄了啊！陈默对着空气。家人们，豪门大姐要对我进行经济封锁，还要饿死我。看来咱们得整点狠活了。既然不给我吃，那我就让你们知道什么叫请神容易送神难。回到2楼走廊尽头，推开木门，陈默坐在板床上，举起手机，对着摄像头挑了挑眉。家人们都听到了吧？豪门大姐发话了，要饿死我。既然这样，那就别怪我给陈家长脸了。手指在虚拟面板上飞快点击，已开启全息卖惨模式，画质增强，滤镜凄惨灰暗。下一秒，直播间蒙上了一层灰蒙蒙的色调，镜头缓缓转动。首先映入眼帘的是墙角那一大片触目惊心的霉斑，黑绿色的霉菌像是一幅抽象的地图，顺着墙皮往下蔓延，有些地方甚至已经脱落，露出里面的红砖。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就是我在陈家的卧室。这墙上的霉斑其实是陈家特意为我保留的原生态艺术，据说能陶冶情操。镜头一转，对准了身下那张只有薄薄一层床单的硬板床。这张床也不简单，这是为了锻炼我的腰椎，毕竟大姐说了我是流氓出身，骨头软得睡硬板床才能挺直腰杆。最后，陈默走到窗边，将镜头对准了窗外。窗外是陈家花园璀璨的灯火，一边是霉味逼仄的杂物间，一边是流光溢彩的豪门盛景。陈默对着镜头，其实我不怪大姐断我的卡，也不怪爸妈不给我饭吃，毕竟弟弟身体弱，他吃一顿饭要好几万钱，都要留给他补身子。我皮糙肉厚，饿一顿没关系的，就是胃有点疼，没事，喝点自来水就饱了。直播间瞬间炸了，卧槽，这是人住的地方，狗都比这好吧？看哭了，这就是豪门真少爷，这特么是豪门乞丐吧？那个假少爷住皇宫，真少爷住垃圾堆，陈家人心都黑透了。胃疼，不行，听不下去了，主播把收款码亮出来。饿着水也不能饿着孩子，众筹必须众筹。艾特全体成员兄弟们，把陈家虐待打在公屏上。今晚咱们把主播喂饱。丁，检测到观众同情值爆表，触发现实任务众筹晚餐，任务目标吃顿好的，震惊陈家全员。陈默看着后台，短短10分钟，直接突破了7位数。看着那串长长的数字，陈默的笑容逐渐变质。喝自来水，开什么玩笑？这就是传说中的日入100万吗？这软饭哦不，这众筹饭也太香了！感谢家人们，感谢榜一大姐的大火箭。陈默立马打开了手机上的外卖软件，点开高端餐饮专区，筛选条件，价格从高到低。既然大家这么热情，那我也不能亏待了自己的肚子。米其林3星是吧？来一套至尊海鲜全宴，澳洲龙虾要2只，1只吃1只看，极品佛跳墙来一坛，漱口用。还有这个82年的拉菲，虽然有点土，但配着霉味正好，来2瓶。下单支付，一气呵成。半小时后，陈建邦正坐在沙发，陈安然坐在一旁处理文件。那个逆子怎么样了？还没来认错？饿着脸，王福在门口守着，连只苍蝇都飞不进去，最多明天早上他就会哭着来求我们。就在这时，别墅大门外突然传来一阵低沉的引擎轰鸣声，紧接着是一阵整齐划一的刹车声。陈建邦一愣，看向窗外，这么晚了，谁来了？听着动静，车队不小啊。
陈安然也放下文件，走到窗边，只见大铁门外停了一排黑色的豪华商务车，车门打开，几十个大厨手里提着精致的保温箱鱼贯入，领头的一个穿着燕尾服的中年男人手里捧着鲜花，气度不凡。这是安然，你订餐了？没有，这种阵仗，难道是有什么贵客突然拜访？两人连忙整理了一下衣服，快步走向门口迎接。快把圣儿也叫下来，万一是什么大人物，别失了礼数。当他们打开大门，却看到那个燕尾服经理直接无视了站在门口的陈建邦和陈安然，而是走到楼梯口，对着从楼梯上慢悠悠走下来的身影深深鞠了一躬。陈默先生，晚上好。您预定的米其林3星至尊帝王外送服务已送达，请问是在客厅用餐，还是送到您的房间？陈默站在楼梯上，看着下面目瞪口呆的父母和大姐，他指了指陈建邦那张几百万的红木茶几。房间太小，就在这吃吧，动作麻利点，我饿了。经理一挥手，几十个大厨瞬间忙碌起来。眨眼间，陈家的客厅变成了一个米其林餐厅现场。陈默坐在临时搭建的餐桌旁，细嚼慢咽。陈安然大步走上前，一把拍在桌子上斟的红酒杯里的液体晃了晃。陈默，你哪来的钱？我刚才已经冻结了你名下所有的卡，连你的微信和支付宝都限额了。这一桌子菜，少说也要几十万。你一个身无分文的穷光蛋，凭什么买得起？你是不是偷了家里的东西去卖，或者是偷拿了爸妈的收藏品？好啊，我就知道你手脚不干净，下午偷表，晚上偷钱。王福，去查看看家里少了什么东西没有，马上报警。陈默拿过餐巾擦了擦嘴，偷？你们这想象力，不去写悬疑小说真是屈才了。大姐，陈董，你们是不是有点太自信了？真以为离了陈家我就得饿死？陈默掏出手机，点开一条支付记录，怼到了陈安然的脸上，屏幕上高达7位数的余额闪瞎了陈安然的眼。看清楚了吗？这是刚才那一顿饭的功夫，我的家人们给我的打赏，我也没干什么，就是给他们直播了一下我那间发霉的卧室，顺便说了说大姐你要饿死我的光辉事迹。结果大家太热情了，非要众筹请我吃饭，我也没办法啊，你们不给我饭吃，有的是人排队请我吃，这就是人格魅力，懂吗？陈安然看着手机屏幕，瞳孔骤缩。你在直播，你在把家里的事往外捅。陈默，你要不要脸？家丑不可外扬，你不懂吗？家丑，既然知道是丑事，那就别做，做得出来还怕人说？哈哈哈哈！大姐急了，她急了。怼得好，什么狗屁家丑不可外扬，就是想捂嘴。这顿饭请得知，看这脸色，比吃龙虾还爽。陈默看着弹幕，然后从怀里掏出了一张折叠的4纸，推到了陈建邦和陈安然面前。既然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大姐断了我的卡，爸妈断了我的粮，那咱们就彻底点。陈建邦皱眉，低头看向那张纸，只见标题上赫然写着几个加粗的大字：断绝亲子关系协议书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，你们嫌我丢人，嫌我是累赘，嫌我是流氓，巧了我也嫌你们偏心，嫌你们双标，嫌你们恶心。既然大家相看两厌，那就签了吧。签了字，我立马走人，以后我要饭都要不到陈家门口，我是死是活，是富是贵，跟你们陈家再无半毛钱关系。你威胁我们，你以为拿这个就能吓唬住我们？陈默，你离了陈家就是个废物，你有什么资格提断绝关系？是不是废物？签了不就知道了？你好。陈建邦一把抓起那份协议书，想断绝关系是吧？想拿1个亿走人是吧？做梦，老子就是养条狗，也不会给你这个白眼狼1分钱。陈默眼神一冷，突然2楼的卧室方向传来一声凄厉的尖叫声，那是林雅兰的声音。圣儿你怎么了？快来人啊！救命啊！圣儿晕倒了。客厅里剑拔弩张的气氛瞬间吼没了，陈建邦手里的动作一僵，协议书飘落在地。圣儿，陈建邦脸色大变，拔腿就往楼上冲。陈安然也狠狠瞪了陈默一眼。要是圣儿被你气出个好歹，我让你偿命。说完，他也飞快地跑向2楼。转眼间，客厅里只剩下陈默一个人。陈默看着飘落在地上的断绝关系协议书，弯腰捡了起来。晕倒了，早不晕晚不晕，偏偏在就要签字的时候晕，这演技不去拿奥斯卡简直是浪费人才。陈默看了一眼系统提示，卧槽，这贾少爷装晕吧，太巧了。绝壁是装的，不想让主播拿钱走人。触发支线任务真假晕厥，揭穿贾少爷的苦肉计，奖励现金500万。陈默的眼睛瞬间亮了。走，家人们。陈默把协议书揣进怀里，对着空气招了招手。咱们上去看看这位身娇体弱的弟弟到底是真晕还是欠抽。陈默慢悠悠地走了上去。2楼，陈胜的卧室，林雅兰跪在床边握着陈胜的手，哭的妆都花了。圣儿，你别吓妈妈，你醒醒啊！床上，陈胜双眼紧闭，脸色惨白。二姐陈雨柔正拿着听诊器，眉头紧锁，神色凝重。陈建邦在一旁急得团团转。怎么样，圣儿怎么样了？陈雨柔放下听诊器，转过身。情况很不好，圣儿本来就有先天性贫血，造血功能比常人弱，刚才被某人一巴掌扇在脸上，又受了极大的精神刺激，导致血压骤降，引发了突发性造血功能障碍。现在他的血氧饱和度在掉，必须马上输血，否则会有休克的风险。那还等什么？快送医院啊！陈雨柔熟练地打开旁边的医药箱，拿出一套一次性的采血设备。
来不及了，现在的晚高峰，去医院至少要40分钟，盛儿撑不住那么久，必须现场输血。陈雨柔拿着采血针，猛地站起身，她直直地指向门口的陈默。陈默，你还在那里看什么戏？你是熊猫血，跟盛儿的血型完美匹配，快过来！陈默看着那根在灯光下闪着寒光的针头，眼底闪过一丝嘲弄。我血压上来了，这二姐是人吗？凭什么？凭什么贾少爷晕了就要抽真少爷的血？这语气，感觉主播就是个血包。主播别续，千万别续，让他们自生自灭。陈默依旧靠在门框上，双手抱胸，甚至还打了个哈欠。输血，二姐，你是不是搞错了什么？我是人，不是血库。再说了，我刚才吃了那么多鲍鱼龙虾，现在血液里全是高蛋白和脂肪，这时候输血容易堵住血管，对弟弟身体不好。而且刚才被你们又是断卡，又是要赶出家门的，我这小心脏也受不了啊！我现在头晕眼花，低血糖犯了，自己都快站不住了，哪还有血给他？陈雨柔愣了一下，随即勃然大怒。陈默，你还是个人吗？盛儿现在命悬一线，都是因为你那一巴掌害的。你不仅不愧疚，还在这里找借口。你是低血糖重要，还是盛儿的命重要？林雅兰也扑了过来，要抓陈默的衣服。你这个畜生，那是你亲弟弟呀！你怎么这么狠的心？快给他输血，快呀！亲弟弟，刚才你们让我滚的时候，可没把我当亲儿子。想要血没有？有本事你们自己抽，或者让他自己坚强一点，别动不动就碰瓷。你找死！陈雨柔大步冲到陈默面前，死死盯着陈默。陈默，我最后警告你一次，这是一条人命。如果你今天不给盛儿输血，如果盛儿有个3长2短，我要你偿命。把胳膊给我伸出来。陈默伸出食指抵在了针管上，然后缓缓推开。二姐，别这么大火气嘛，容易长皱纹。陈默，你真以为我不敢动手？陈雨柔咬牙切齿，手里的针管再次逼近。盛儿要是休克了，我要你陪葬。陪葬？二姐，现在是法治社会，杀人是犯法的。再说了，你现在扎死我，谁给他输血？靠意念吗？陈雨柔僵住了。这就对了嘛，咱们都是成年人，别动不动就喊打喊杀的。想让我输血，可以啊。旁边哭得快晕过去的林雅兰猛地抬头。你答应了，快输血。算你还有点良心，赶紧滚过来。但是我有条件，我是流氓，不是血库。既然刚才大家都撕破脸了，那咱们就别谈什么兄弟情深了伤钱，咱们谈谈生意。陈默伸出手，并在陈雨柔面前晃了晃。熊猫血稀缺资源，再加上我这个宫体刚才受了严重的精神创伤，这采血成本可是很高的。你想要钱，在这种时候，你竟然跟家里谈钱？陈默理所当然的点头。不然呢？谈感情吗？谈感情多伤钱啊！废话少说，一口价500万，少1分免谈。500万？你是吸血鬼吗？输个血你要500万，你怎么不去抢？陈建邦指着陈默咆哮：“混账东西，那是你亲弟弟，你拿他的命来勒索我们，你还有没有人性？”面对全家人的咆哮和指责，陈默连眼皮都没眨一下。陈默看着视野里疯狂刷屏的弹幕，心情好极了。卧槽，主播牛逼，这不坐地起价太帅了。500万少了，起码1000万。这就对了，对付这家人就得这样，以前免费给他们当你是大冤种，气死他们！看那爹妈的脸色，比吃了屎还难看。主播这心理素质，我愿称之为自强奸商。陈默看了一眼床上昏迷不醒的陈胜，哎呀，看来你们觉得钱比弟弟的命重要啊！这就是你们口口声声说的最爱胜，500万都舍不得啊！看来这爱也挺廉价的嘛。陈建邦捂着胸口，我不给1分钱都没有，我就不信了。王福，叫保镖上来，把他给我按住，强行抽。王福一直在门口候着，听到命令，立刻带着2个彪形大汉冲了进来。大少爷得罪了。陈默看着逼近的保镖，从兜里掏出一把修眉刀，直接抵在了自己的手腕动脉上。来啊，你们敢动我一下，我就割下去，到时候血流光了，或者被污染了，我看你们拿什么救那个假货。保镖们僵在原地，不敢动弹。可床上的陈胜突然发出了一声痛苦的呻吟，林雅兰吓得魂飞魄散。胜儿，医生呢？雨柔，你快救救他！陈雨柔也慌了，一看监护仪血氧正在直线下降，不行了，必须马上输血，再拖1分钟，大脑就会缺氧损伤，真的会死的。林雅兰彻底崩溃了，她猛地转过身，看向陈默，我们给。林雅兰哭喊着，抓着陈建邦的胳膊疯狂摇晃。建邦，给他钱，快给他钱啊！胜儿不能死，他要是死了，我也不活了。好，500万，我给。陈默笑了，他掏出那个破手机，熟练地点开收款码，递到了陈建邦面前。陈董，大气，支持转账，及时到账哦。几秒钟后，一道悦耳的女声天籁般在房间里回荡。支付宝到账500万元。陈默满意的收起手机，挽起袖子，大步走到陈雨柔面前，一屁股坐在椅子上，把胳膊往桌上一搁。来吧，二姐，轻点扎，毕竟我现在这血可是按克卖的，比黄金还贵呢。
嫣红的血液顺着透明的导管缓缓流出，经过精密的仪器过滤，最后输入到陈胜那苍白的身体里。哪怕胳膊上扎着针管，陈默依然拿着手机，大拇指飞快地在屏幕上滑动。这阿胶有点贵啊！陈默盯着手机屏幕，2000块一盒，抢钱呢？算了，毕竟刚进账500万，对自己好点。下单，燕窝也要来点。补气，下单。还有这个深海鱼油，虽然不知道有没有用，反正贵就是好。下单。陈默一边输血，一边疯狂清空购物车。旁边的林雅兰看得目瞪口呆。活了半辈子，见过输血时哭天喊地的，见过虚弱晕倒的，唯独没见过一边抽血一边网购的，而且买的全是补血的高级货。这哪里是在救人，这分明是在进行某种奇特的血液置换手术。卧槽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卖血求荣。楼上的会不会说话？这叫卖血报复。主播是个狠人了，一边放血一边补，这就叫可持续发展。笑死我了！你们看二姐的脸都绿了。陈雨柔看着陈默，你能不能安静点？这里是病房，不是菜市场，输个血还堵不住你的嘴。陈默放下手机，抬头看向陈雨柔。二姐，这就是你的服务态度？我可是花了成本的，你动作这么粗鲁，万一吓到我的血管，导致他们紧张收缩，不出血了怎么办？到时候这供货中断，违约金你赔吗？你……陈默看向旁边的保温箱。还有，既然抽了我的血，那就得补回来。王福，愣着干什么？把那罐汤给我热热，再端过来，我要边抽边补。王福站在门口，脸皮抽搐，只能忍气吞声的去热汤。几分钟后，陈默一边看着那鲜红的血流进陈胜体内，一边喝着价值上万的佛跳墙。这波不亏，500万到手，还蹭了顿夜宵。就是这贾少爷有点不给力，才400cc 就不行了。此时，仪器发出滴的一声提示音，输血量达标。而病床上昏迷了半天的陈胜，陈胜缓缓睁开眼睛，林雅兰激动地扑了上去。胜儿，你醒了，吓死妈妈了，你终于醒了。陈建邦也松了一口气，紧绷的肩膀垮了下来。胜儿，感觉怎么样？还有哪里不舒服吗？陈胜虚弱地摇了摇头，他的视线落在了陈默身上。陈胜挣扎着想要坐起来，声音微弱的像蚊子叫。哥哥，是你救了我吗？对不起，又让你受苦了，都怪我身体不争气，总是拖累你。2行清泪顺着苍白的脸颊滑落。我不该活着的，如果我死了，哥哥就不会被抽血了，爸妈也不会为难了。傻孩子，说什么胡话？你的命比什么都重要，抽他点血怎么了？那是他应该做的。陈雨柔也红了眼眶，回头狠狠瞪了陈默一眼。听到没有？胜儿刚醒就在为你着想，你呢？你拿了钱，连句关心的话都没有，简直是冷血动物。演完了吗？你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。陈默走到床尾，看向了那台还在滴滴作响的心率监护仪。我就是觉得挺神奇的。陈默伸出手指，在监护仪的屏幕上点了点。刚才二姐说她休克了，快死了，但是这个心率图怎么这么稳呢？陈默转头看向陈胜，弟弟，你这晕倒的时机选得挺妙啊，早不晕，晚不晕，偏偏在我要签断亲疏的时候晕。而且刚才抽血的时候，我好像看到你的眼皮跳了一下。陈胜猛地缩成一团，眼神闪烁，根本不敢看陈默。哥，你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可能装晕？我是真的很难受，胸口好闷。林雅兰在陈胜身前指着陈默的鼻子。陈默，你给我闭嘴！你弟弟刚从鬼门关回来，你就在这阴阳怪气。他的眼皮跳那是神经反应，你懂什么？你是不是非要气死他你才甘心？陈建邦也皱起了眉头。行了，陈默，拿了钱就赶紧滚蛋，别在这得了便宜还卖乖。胜儿的身体状况我们最清楚，他从小就体弱，怎么可能拿这种事开玩笑？陈默抱着胳膊倚在床尾，视线聚焦在虚空中的某一点，那是弹幕区。我是医生，我有话要说。我看了一眼刚才的直播回放，这心率图绝对有问题。刚才陈默说要签断亲疏的时候，陈胜的心率瞬间飙升到了120，这根本不是休克前的征兆，这是极度紧张和兴奋的表现。而且大家看相饱和度虽然低，但波动非常有规律，这是典型的摒气伪造。这小子在憋气。卧槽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医学打假。我就说是装的，这绿茶男为了不让主播拿钱走人，也是拼了。主播快念出来，把这数据甩在那个二姐脸上，她是医生，她能不懂？陈默看着那条专业的分析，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。二姐，滚出去！我现在不想看到你。别急着赶我走啊！陈默走到监护仪旁，修长的手指在屏幕上轻轻滑动，调出了刚才的历史数据曲线。二姐是顶尖的外科医生，这种基础的监护数据应该看得懂吧？你想说什么？我想说，你看这里。陈默指着那个像过山车一样飙升的波峰，就在我拿出断亲疏的那一秒，弟弟的心率直接冲到了120。这哪里是休克啊？这简直比跑了800米还精神。陈默又指了指后面的波段，还有这里血氧下降的时候，心率反而很稳。二姐，你在医学院学过吧？真正的病理性缺氧，身体会本能的代偿，心率会代偿性加快。可弟弟这心率稳得像个老狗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他在憋气啊！二姐。陈雨柔的脸色瞬间变了，她猛地的向床上的陈胜。装的，胜儿是装的，为了阻止陈默离开，还是为了陷害陈默？二姐，陈胜伸手去拉陈雨柔的袖子。
二姐，我头好晕，我是不是又不行了？沉默，死一般的沉默在房间里蔓延。林雅兰和陈建邦看到女儿这副表情，心里也大概猜到了什么，两人的脸色变得极其精彩。生儿体质特殊，他的病情比较复杂，不能完全看数据。反正现在他醒了就好。体质特殊，二姐这一说，真是让人大开眼界。看来在陈家，连医学常识都要给宠爱让路啊。行了，既然弟弟体质特殊，那我就不在这碍眼了。毕竟你们永远叫不醒一个装睡的人。沉默转身就走，经过陈胜床边时，他脚步顿了一下，低头用只有2个人能听到的声音轻轻说道：“弟弟，下次装晕记得憋气，别憋太久，容易脑缺氧。别傻。”陈胜气得浑身发抖，一句话都不敢说，只能看着沉默走出了房间。沉默回到杂物间，躺在床上。检测到楼下正在进行针对宿主的批斗大会，是否开启实时转播？批斗我？那必须得听听。开启。随着沉默一声令下，面板上浮现出了楼下客厅的画面。画面里，陈家3巨头陈建邦、林雅兰、陈安然正围坐在真皮沙发上。白眼狼就是个白眼狼，我当初怎么就生了这么个东西？生儿都快没命了，他竟然还有脸要钱，500万啊！他怎么说得出口？这种唯利是图的畜生根本不配做我陈家的人。早知道他在外面学坏成这样，当初就不该把他找回来。爸妈，别气了，他既然爱钱，那就让他拿。但这笔钱咱们不能白给，等胜儿身体好了，我会让律师起草一份文件，把这500万定性为借款或者是敲诈勒索。直播间的弹幕瞬间炸了。我投了，这家人是碳基生物吗？救命钱都不想给，还想送主播去坐牢，太恶心了！明明是他们逼的主播输血的。主播别忍了，下去干他们！沉默看着弹幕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，翻身下床，推开房门。楼下客厅，林雅兰还在咒骂：胜儿那么善良，那么懂事，身体又弱。沉默这个当哥哥的身体壮得像头牛，抽点血怎么了？一点奉献精神都没有，自私自利，简直是冷血动物。一道清冷的声音突然从2楼的栏杆处传来：是吗？3人猛地抬头，只见沉默双手插兜，站在2楼的阴影里，居高临下的俯视着他们。你什么时候出来的？怎么，我说错了吗？你就是个白眼狼，拿亲弟弟的命要挟钱财，你也不怕遭雷劈？沉默笑了，他慢悠悠地顺着楼梯走下来，每一步都踩得很稳。沉默走到客厅中央，看着林雅兰，语气玩味：白眼狼，妈，这个词儿用得好啊。不过我觉得你用错对象了。他指了指楼上陈胜的房间，那个躺在床上靠装晕憋起来博取同情，以此来逃避责任，甚至想把亲哥哥赶出家门的贾少爷，他是什么？他是吸血鬼。而你们又是什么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胜儿是真的晕倒了，你二姐都确诊了。确诊？二姐那医术是体育老师教的吧？刚才心率监护仪的数据你们没看懂，二姐还没看懂吗？算了，跟你们说这些是对牛弹琴。沉默摆了摆手，他走到茶几前，拿起一个苹果，在衣服上擦了擦，咬了一口。咱们来说说白眼狼这个问题。林女士，你说我自私，说我冷血，说我不肯奉献，那我想问问，半年前二姐得白血病的时候，是谁捐的骨髓？是我。当时我刚回陈家，身体还没养好，瘦得像个猴子。你们说二姐等不起了，逼着我上了手术台。手术后我发高烧，在床上躺了3天。这3天里，你们来看过我一眼吗？没有。你们全都在围着二姐转，围着那个给二姐削苹果的陈胜转，夸她孝顺，夸她懂事。而我这个真正救了二姐命的人，连口热水都没人倒。林雅兰的脸色煞白，陈安然别过了头，沉默咽下嘴里的果肉。那时候我跟你们要钱了吗？没有，我免费给你们捐了骨髓，救了你们女儿的命。结果呢？你们感激我了吗？你们对我好了吗？也没有。在你们眼里，我那是应该的，是赎罪，是想融入这个家的手段。沉默把吃了一半的苹果扔回茶几上，发出咚的一声闷响。看，以前我免费给你们，当我是垃圾，是舔狗，现在我收费了，明码标价了，你们又骂我是白眼狼，是畜生。说白了，你们不就是想白嫖吗？既想要我的血，又不想给我钱，还要我跪在地上对你们感恩戴德。天底下的好事儿，怎么都让你们陈家占了？林雅兰指着沉默，浑身发抖。你，陈建邦脸色铁青。住口！过去的事提他干什么？陈家养你这么大。打住！陈家没养我，我18岁才回来，回来这半年吃的用的还没陈胜那条狗多，所以别跟我谈恩情，咱们之间只有交易。沉默环顾四周，看着这个奢华却冰冷的豪宅。行了，我也懒得跟你们废话，今天的500万是陈胜的买命钱，也是咱们这段塑料亲情的买断费。明天一早我会搬出去。沉默转身，背对着他们挥了挥手。这个家太臭了，全是铜锈味和绿茶味，熏得我恶心。沉默头也不回的上楼去了。回到房间，沉默从床底下拉出一个破旧的行李箱，开始收拾东西。主播刚才太帅了，那个白嫖简直是一针见血，听得我眼泪都出来了。原主以前过的是什么日子啊？搬，必须搬，明天就走。主播你卡里有600多万，出去住5星级酒店不香吗？沉默看着弹幕，心情逐渐平复。是啊，
有钱了，明天就去买个大房子，再也不受这窝囊气。就在这时，床头的手机突然震动了一下，一条娱乐新闻的推送弹窗亮起，重磅！当红小花陈思思新综艺《豪门生活观察日记》即将开录，神秘嘉宾引全网猜想。沉默正准备划掉，紧接着一条短信紧随其后的跳了出来。我是陈思思，听说你在家里闹得很凶，连二姐都被你气哭了。我不管你想干什么，也不管你受了什么委屈。明天我的新综艺要在家里取景录制，你最好给我识相点，躲在房间里别出来或者滚远点，别在镜头前出现，更别提我是你姐。我有你这种弟弟，我觉得丢人。沉默盯着手机屏幕，沉默冷笑一声，手指在屏幕上轻轻敲击。丢人？我的好姐姐，你还没见过什么叫真正的丢人呢。他没有回短信，而是直接按下了拨通键，电话响了2声就被接通了。沉默，你给我打电话干什么？我发的短信你没看见吗？你是看不懂汉字还是听不懂人话？沉默把手机拿远了一点，掏了掏耳朵。看见了，所以特意打个电话来确认一下。确认什么？确认你是不是皮痒了？沉默，我警告你，这次的综艺《豪门生活观察日记》是全网直播，对我很重要。为了打造豪门千金的人设，我费了多少心思，你知道吗？明天节目组就要来家里取景，还要拍摄家人的日常互动。原本我是打算让盛儿出镜的，他长得帅，气质好，又是钢琴王子，能给我的形象加分。但是现在盛儿被你气晕了，还在床上躺着，这一切都是你的错。所以呢？所以你给我躲远点，明天一早你就给我滚出别墅去哪儿都行，反正别在镜头前晃悠。你看看你那一身穷酸样，穿的是几10块的地摊货，头发像个鸡哦，让你出镜，你是想让全网都知道我陈思思有个捡垃圾回来的弟弟吗？我的粉丝要是看到你会怎么想我？我苦心经营的高端人设就全毁了。沉默还没来得及说话，他眼前的弹幕先炸了。卧槽，这女人嘴这么毒，这是亲姐。我就知道这陈思思的人设全是假的。捡垃圾怎么了？主播捡垃圾也比你这整容脸强。气死我了，主播这能忍？去现场，必须去蹭死他，把他的人设撕烂。发布任务，主播去参加综艺，我要看这女人被打脸的样子。就在这时，沉默脑海中再次响起了那美妙的系统提示音。叮，检测到观众强烈意愿，触发支线任务娱乐圈搅屎棍。任务内容：前往综艺录制现场或强行入境，并在节目中获得比陈思思更高的人气值。任务奖励：神级综艺感技能，现金1000万元。1000万？这哪里是综艺，这分明是行走的印钞机啊！陈思思还在电话那头喋喋不休。听到了没有？沉默，你要是敢坏了我的好事，让我在节目里丢脸，我就让爸停了你所有的生活费，让你在京海市混不下去。沉默嘴角上扬。听到了，听到了，三姐，你放心，我这人最识趣了。既然你觉得我丢人，那我肯定不会说我是你弟弟。真的，你没骗我？当然，毕竟我有你这么个虚荣、做作还没脑子的姐姐，我也觉得挺丢人的。万一让人知道咱们有血缘关系，我这脸往哪搁啊？电话那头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，足足过了3秒。沉默，你说什么？你敢骂我？你是不是疯了？你……沉默干脆利落地挂断了电话，顺手把那个号码拉进了黑名单。骂你那是轻的，明天到了现场，我会让你知道什么叫真正的社会性死亡。第二天，沉默起床，没有惊动任何人，他拖出昨晚收拾好的破旧行李箱。再见了，杂物间，还有再见了，陈家。他提着箱子，轻手轻脚地走下楼梯，走出那扇雕花大门。他在路边拦了一辆出租车。哟，小伙子这么早去哪？师傅，去京海影视基地最大的那个摄影棚。那是录综艺的地方啊。听说今天那个大明星陈思思要去，好多粉丝都去了。你是去追星的？追星？不，我是去砸场子的。京海影视基地，此时被镜头和粉丝簇拥在 C 位的正是陈家三小姐陈思思。思思，豪门千金，天生贵气。这就是有钱人的气质吗？太绝了！守护全世界最好的思思。听着耳边的彩虹屁，陈思思眼底闪过一丝得意。这就对了，这才是他该有的人生。至于那个捡垃圾回来的弟弟，那种污点只配烂在阴沟里，永远别想沾他的边。陈思思不知道的是，就在距离他不到10米的围栏外，一个戴着墨镜、穿着地摊货 T 恤的男人正混在人群中，嘴角噙着一抹戏谑的笑。沉默推了推墨镜，这排场花了不少钱买水军吧？叮，系统安排身份已生效，今日份幸运素人，请宿主做好准备，马上登台。这系统办事效率就是高。著名的综艺主持人和老师拿着麦克风激情开场。欢迎大家来到豪门生活观察日记的直播现场。今天我们有幸请到了人气小花陈思思。大家都知道，思思不仅演技好，架势更是显赫。今天我们将通过互动环节带大家近距离感受真正的豪门生活。台下掌声为动，直播间弹幕更是刷得飞起。期待，想看豪门是怎么生活的。思思老婆贴贴。为了增加节目的真实性，我们特意设置了一个环节，随机抽取一位现场的幸运观众上台和思思进行互动游戏。大屏幕滚动起来。随着音乐，身后无数个座位号开始疯狂滚动。陈思思保持着得体的微笑，心里却在冷笑。
所谓的随机，不过是安排好的托罢了，早就内定好了，是一个听话的粉丝。停！大屏幕定格，B 区3排6座聚光灯瞬间打了过去。陈思思顺着灯光看去，脸上的笑容瞬间僵硬。只见光柱下了一个年轻男人缓缓站了起来。沉默，怎么会是他？他怎么进来的？他想干什么？他不会当众喊我姐姐吧？沉默大摇大摆地走上了舞台，甚至还对着镜头挥了挥手。哇哦，这位幸运观众长得很帅吗？何老师把麦克风递给沉默。这位帅哥怎么称呼？沉默接过麦克风，叫我陈先生就好。陈先生，这么巧，你也姓陈，那和我们思思还是本家呢，说不定500年前是一家哦。呵呵，何老师真会开玩笑，天下姓陈的多了去了，哪能随便攀亲戚啊？那陈先生，你既然来到了现场，肯定也是思思的粉丝吧？见到女神，有什么想对她说的吗？或者说，你认识我们思思吗？不认识。这位大婶是谁？看着有点眼熟，长得挺像我一个欠钱不还的债主。直播间的弹幕出现了长达3秒的真空，紧接着爆炸了。大婶，卧槽，是个狼面，管当红小花叫大婶，哈哈哈哈，笑死我了！神特么欠钱不还的债主，这哥们是来砸场子的吧？绝对是。陈思思的脸瞬间绿了。你这位先生真幽默，我今年才20出头呢，叫大婶是不是太老了点？哦，才20多，不好意思啊，我看你妆这么好，还以为是为了遮皱纹呢。毕竟现在的化妆术堪比易容术嘛。何老师赶紧转过身去。宿主言语犀利，获得观众狂热追捧，人气值加1万，当前人气值已超过陈思思。沉默听着提示音，心里乐开了花。何老师毕竟是老江湖，强行控场。看来我们的幸运观众很有个性啊！既然这么有缘，那我们就直接进入游戏环节吧。今天的游戏是真心话大冒险之泥潭大作战，2位一组，输的人要接受惩罚哦。工作人员迅速搬上来道具，一个巨大的泥潭。趁着调整机位的空档，陈思思关掉了麦克风，凑到沉默身边。沉默，你死定了！待会儿我会让你在全网面前出丑，让你像条狗一样爬出去。面对亲姐姐的威胁，沉默同样关掉麦克风，微微侧头，在她耳边轻飘飘地回了一句：“想赢可以啊，加钱，只要钱到位，我也不是不能输给你。毕竟我这人没别的优点，就是宠粉。”加钱，沉默，你做梦！今天我不光要赢，我还要让你身败名裂，你就等着在泥坑里吃屎吧！他瞪了沉默一眼，转过身，对着镜头换上了甜美笑容。何老师，我准备好了。虽然陈先生是男生，力气大，但我会努力的。思思好坚强，这男的一看就不是好人。思思加油！沉默忍不住翻了个白眼。不加钱，那就别怪弟弟心狠手辣。随着何老师一声哨响，游戏正式开始。只见沉默在泥潭里闲庭信步，反观陈思思刚迈出一步，就被像强力胶一样的泥浆吸住了脚踝。哎呀！他惊呼一声，身体摇摇晃晃，像只被困在沥青里的鸭子。三姐，你这是在插秧吗？沉默站在前面回头看着他，需不需要我拉你一把？滚！好嘞。沉默转身继续走，脚下不小心一滑，哎呦，这泥地真滑。沉默的胳膊肘碰了一下陈思思的肩膀，陈思思整个人瞬间失去了平衡，结结实实的砸进了泥潭里，全场死寂。卧槽，这是直播事故吧？哈哈哈哈哈！原谅我不厚道的笑了，这摔的也太实诚了。这就是豪门千金的优雅吗？爱了爱了！陈思思挣扎着从泥里抬起头，嘴里还吐出一口泥浆。沉默。哎呀，大婶，你怎么行此大礼？沉默站在岸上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。还没过年呢，不用磕头。何老师赶紧让人把陈思思扶起来。看来我们的素人嘉宾实力很强啊！恭喜陈先生获胜。按照规则，输家要接受真心话惩罚。陈思思擦着脸上的泥，愿赌服输，你问吧。沉默掏出手机看了一眼弹幕，既然是真心话，那咱们就玩点刺激的。沉默拿着麦克风，听说三姐被称为内娱第一天然神颜，当然我不屑于整容。是吗？沉默看着弹幕里那个 ID 叫整形圣手老张的爆料。那为什么3年前的6月，你在日本银座的田中整形医院住了半个月，还动了3次刀？尤其是这个鼻子，那是取了耳软骨垫的吧？陈思思的脸色瞬间煞白。你胡说，我那是去旅游，我没整容。没整？那你紧张什么？你的鼻子透光了哦！卧槽，真的透光了！刚才那一晒，假体好像歪了。我是整形医生，鉴定完毕，这鼻子绝对动过，还是大修。他防了，天然神颜是假的。主播牛逼，这都能知道。看着满屏的质疑，陈思思心态崩了，她捂着脸。关直播，快关直播！别急啊，整容是个人自由，我不予置评。但有些事可就不是自由了。2年前，你在剧组因为嫉妒女2号演技比你好，指使助理往人家的水杯里放泻药，事后还把那个助理开除，甚至动用关系封杀他，让他在行业里找不到工作，最后得了抑郁症跳楼。这事儿你不会也忘了吧？陈思思浑身僵硬，像是被雷劈了一样。这件是我做的极其隐秘，连爸妈都不知道。这个沉默是怎么知道的？你血口喷人，我要告你诽谤。我想起来了，2年前确实有个小演员自杀了，当时说是抑郁症。细思极恐，这也太毒了吧！蛇蝎心肠，这才是他的真面目。封杀，必须封杀！这种人也配当偶像？导演吓得脸都绿了。
快掐断信号，快！直播画面瞬间变成了一片雪花，陈思思不顾一切地冲向陈默。我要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陈默只是轻轻侧身，陈思思扑了个空，摔在地上。想杀我，下辈子吧！他转身对着已经黑掉的摄像机镜头挥了挥手。今天的爆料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姐的火箭，咱们下个副本见。陈默吹了声口哨，脚步轻快。刚才那一波爆料，系统账户余额直接暴涨了1000万。这就是娱乐圈的钱吗？真好赚！建议三姐多塌几次房，弟弟我还能再赚点。就在这时，兜里的手机突然疯狂震动起来。陈默掏出来一看，来电显示提款机1号陈建邦。哟，老登急了。陈默慢悠悠地划开了接听键。陈默，你个畜生，你到底干了什么？你毁了思思，你知不知道为了培养她，家族砸了多少资源？她是陈家的摇钱树，是陈家的门面，现在全毁了，全让你给毁了！你个逆子，扫把星，丧门神，马上给我滚回来！我要打断你的腿！陈默淡定地把手机拿远了一点，掏了掏被震得发痒的耳朵。陈董，好大的火气啊！年纪大了要懂得养生，气大伤肝，小心脑溢血。你还敢咒我？你个不孝子！停，陈董，纠正一下，刚才在直播里可是陈思思亲口说的，她不认识我。既然不认识，那就是陌生人。既然是陌生人，那就别跟我谈什么孝不孝的，咱们谈点成年人该谈的东西。什么东西？商业规矩。刚才我在节目里给那位陈大婶、欧布陈小姐提供了一次非常专业的危机公关咨询服务，虽然效果有点反向，但那是她自己做的，跟我没关系。再加上我的出场费、精神损失费以及被她粉丝网暴的风险费，成会200万，打钱。电话那头陷入了寂静，足足过了5秒。钱？你把家里搞得天翻地覆，把你姐姐害得身败名裂，你竟然还敢管我要钱？陈默，你是不是穷疯了？想钱想瞎了心了？我告诉你，1分钱都没有，你给我滚回来受罚，否则我就……陈默干脆利落地挂断了电话，顺手把这个号码拉进了黑名单。真小气，连200万都舍不得给，还想让我回去受罚？这老登是没睡醒吧？陈默摇了摇头，收起手机，他看了一眼系统面板。账户余额3650万元，有了钱总得有个窝。陈默拦了一辆出租车，师傅去龙湾1号。司机师傅透过后视镜诧异地打量着陈默，小伙子去哪？龙湾1号，那可是咱们京海最顶级的富人区啊，一套别墅好几个亿呢。你是去送外卖还是去干装修啊？去买房。现在的年轻人吹牛都不打草稿了吗？半小时后，出租车停在了龙湾1号的售楼处门口。陈默提着那个破旧的行李箱下了车，刚准备往里走，突然，卧槽！主播快看左边，那是劳斯莱斯幻影吧？这车牌京 A88888。这不重要，看人，那妹子好漂亮。不对劲，那几个黄毛想干嘛？光天化日耍流氓！陈默看去，售楼处旁边的停着一辆的劳斯莱斯幻影，车旁站着一个绝世大美女。然而此刻，3个染着黄毛的富二代正把她围在中间，领头的一个黄毛伸手就要去拉少女的胳膊。爷，这不是苏校花吗？怎么一个人在这儿啊？司机呢？是不是迷路了？哥哥送你回家，别装高冷了，大家都知道你有厌男症。哥哥我不信那个邪，今天非得给你治治。少女后退一步，躲开了那只脏手，她转过身，捂着胸口，像是要呕吐一样。滚开，别碰我！陈默眉毛一挑，苏青哥，京海大学公认的校花，也是京海首富苏定国的独生女，没想到竟然在这里遇上了。陈默摸了摸下巴，英雄救美，这种老套的剧情狗都不演。陈默看了一眼那3个富二代手上戴着的大金表，又看了一眼苏青哥身后那辆劳斯莱斯，眼神变了。这哪里是英雄救美，这分明是2个移动的甲方爸爸。陈默提着破箱子，大步走了过去。那个，打扰一下。3个黄毛和苏青哥同时转头，看着这个一身地摊货的男人。你谁啊？臭要饭的，滚远点，别耽误老子办事。苏青哥下意识地往后缩了缩。男人，又是一个男人，恶心。陈默走到苏青哥面前，从兜里掏出了手机，调出了收款码，递到了苏青哥面前。美女，需要安保服务吗？赶走1只苍蝇10万，这3只打包价20万，童叟无欺，支持扫码。3个黄毛富二代看着对到脸上的收款码，愣是没反应过来。安保服务就你，臭要饭的，想钱想疯了吧？滚一边去，别耽误老子泡妞。他伸手就去推陈默的肩膀，陈默微微侧头避开了那只脏手，眼神依旧是在他身后的劳斯莱斯上。就在刚才，他视野里的弹幕已经刷屏了。卧槽，这妹子是苏青哥，京海首富苏定国的独生女。真的假的？就是那个传说中患有严重厌男症的高冷笑话。如假包换，那辆车牌号88888的劳斯莱斯就是苏家的。主播发财了，这可是条镶钻的金大腿，快抱上去！前面的主播还需要抱大腿，他现在自己就是大腿。陈默眼底的笑意更深了。美女，考虑一下，我看你脸色发白，呼吸急促，应该是对这些雄性生物过敏吧？我有特效药，只要20万，保证药到病除，还你一个清静的世界。20万，你能让他们消失？
当然，拿人钱财，替人消灾，这是我的职业操守。好，苏青哥掏出手机，对着沉默的二维码扫了一下。支付宝到账20万元。老板大气。沉默收起手机，转过身，看向那3个黄毛，扭了扭脖子。你想干嘛？我警告你，我爸是……我不关心你爸是谁，我只关心我的客户花了钱，我就得把服务做到位。刚才那位美女说了，让你们消失。沉默动了，不到10秒，战斗结束。3个富二代此刻躺在地上哀嚎的哀嚎，装死的装死。就这也太不经打了，我还没热身呢。卧槽，主播好身手！这不仅仅是贪财，这是文武双全啊！帅，太帅，这就叫拿钱办事，绝不含糊。那3个废柴确实虚，但主播这一脚也是真的狠。看向站在劳斯莱斯旁边的苏青哥，苏青哥正定定地看着他，他只是点了点头。老板，服务结束，记得给个5星好评。他就这么转身，径直朝着售楼处的大门走去。苏青哥愣住了，他拿了钱办了事，然后就走了，连个联系方式都不要，连句多余的话都不说。等等，沉默脚步一顿，回头有些警惕地捂住了自己的口袋。概不退款啊？苏青哥被噎了一下，他深吸一口气，直到走到沉默面前。你要买房？是啊，有钱了，当然要改善生活。苏青哥的眼神变得古怪起来。你知道这里多少钱一平吗？不知道，不过只要钱给够，我想住哪就住哪。怎么，苏校花也住这儿？住这儿。苏青哥看着沉默那副理所当然的样子，忍不住气笑了。沉默，这里的验资门槛是5000万，你那个箱子里装的是冥币吗？苏校花，你可以侮辱我的人格，但不能侮辱我的钱包。再说了，还要不要后续服务了？只要钱给够，别说住这儿住你家，隔壁当保镖都行。苏青哥下意识后退半步。行，你要是真能买得起，我就雇你当挡箭牌，长期那种。沉默眼睛一亮，长期饭票，这感情好啊。两人一前一后走进售楼处，刚进门，几个销售正聚在一起聊天，看到有人进来，原本想迎上去，但一看到沉默，洗发白的 T 恤，磨边的牛仔裤，还有一个破破烂烂的行李箱，销售们的脸瞬间拉了下来。一个梳着油头的男销售一脸嫌弃的挥手：去，送外卖的走后门，谁让你进大厅的？弄脏了地板，你赔得起吗？又是这种无脑反派，这年头的 NPC 都这么没眼力见吗？他是跟我一起来的。原本趾高气扬的男销售瞬间变脸，腰弯成了大虾。苏小姐，您怎么来了？是有什么吩咐吗？苏青哥冷冷地瞥了他一眼。这就是你们的服务态度，以貌取人，狗眼看人低。不是，苏小姐，这小子穿得太……他是我的朋友，叫你们经理来，你可以滚啦。男销售瞬间瘫软在地，沉默在旁边看得津津有味。这就是富婆的威压吗？有点帅啊。很快经理就过来对着沉默点头哈腰。陈先生，实在抱歉，您看中哪套了？沉默也没废话，他指了指离苏家那栋楼王最近的一套独栋别墅。就这套，全款现房，立刻入住。这套是 A 区02号，售价8000万。刷卡。沉默直接掏出银行卡。交易成功。所有人都像看怪物一样看着沉默。8000万，眼都不眨一下，这他妈是哪来的隐形神豪？难道现在流行穿破烂体验生活？卧槽，这就是传说中的扮猪吃虎，上！刚才那个销售脸都肿了吧？主播这手速，但是20年练出来的刷卡神技。苏校花看主播的眼神不对劲了。苏青哥看着沉默签合同的侧脸，心中微动。喂，刚才说的还算数吗？当然，只要钱到位，姿势我不服务你挑。你也看到了，我身边这种苍蝇很多，我需要一个挡箭牌，帮我处理掉这些麻烦。你住我隔壁，随叫随到，月薪50万，有麻烦另算。成交，不过咱们得约法3章。你说？第一，我只负责挡人，不负责谈感情。你也知道，我很贵的谈感情伤钱。正合我意。第二，我是保镖，不是保姆，端茶倒水这种事别找我，除非加钱。第三，节假日3倍工资，夜间出勤双倍补助，5险1金得交，年底要有13薪。苏青哥看着一脸认真的沉默，嘴角抽搐。这人是掉钱眼里出不来了吗？行，只要你能挡住那些男人，钱不是问题。当晚，沉默拖着那个破行李箱住进了价值8000万的豪宅。叮，恭喜宿主入住豪宅，成功脱离原著贫民窟剧情，剧情偏离度5%，奖励神级格斗术初级，身体素质强化1乘1。沉默躺在5米宽的大床上，感受着身体里涌动的暖流，舒服。有房有钱有富婆邻居，这才是穿越者该过的日子嘛。就在这时，视野里的弹幕突然变成了刺眼的血红色，密密麻麻的警告符号刷满了屏幕。前方高能预警，全员警戒，大反派不对，原著男主登场倒计时。那个男人，那个歪嘴战神，那个在苏家当了3年赘婿的龙王。叶晨要来了，主播快跑，这货自带降智光环，靠近会被传染的。沉默看着弹幕。叶晨，那个原著里最装逼、最双标，也是最让原主绝望的天命之子龙王。不知道这龙王的肉值多少钱一斤？
清晨，陈默蹲在龙湾1号那个气派无比的大门口，手里捏着2根油条，面前放着一杯豆浆。就在陈默正准备把油条泡进豆浆里的时候，一辆吉普车精准地停在了陈默面前不到半米的地方，灰尘扑面而来，直接给陈默手里的豆浆加了一层佐料。我的豆浆2.5块一杯呢。他抬头看着那辆挂着特殊牌照的越野车，车门打开，一个男人走了出来。喂，保安，苏晴可住哪栋？陈默低头看了看自己那件洗得发白的 T 恤，又看了看手里的油条。行吧，这身行头在龙湾1号门口，确实挺像个蹭饭的保安。不过这态度是不是太欠抽了点？还没等陈默说话，视野里的弹幕已经变成了血红色疯狂刷屏。前方何能？来了来了，他来了，他带着歪嘴向嫂来了。这该死的压迫感，这就是传说中的龙王吗？哦，主播小心，此人自带强行降智光环，靠近他会被传染成傻子的。陈默眯起眼睛，见陈默不说话，叶晨眉头一皱。问你话呢，哑巴了，我时间很宝贵，耽误了我的大事，你承担不起。陈默突然开口了，语气平静，甚至还贴心的指了个方向。A 区01栋，进门左转，一直走到底，最大的那栋就是。算你识相，记住了以后看到我的车，把栏杆抬快点。有些人是你这辈子都惹不起的存在。他转身上车，悍马车朝着陈默指引的方向飞驰而去，看着那辆车绝尘而去的背影。主播，你刚才是不是直翻了？哈哈哈哈！区在左边，你指的右边是公共厕所和垃圾站。多嘴啊！龙王要去视察垃圾站了。主播这波操作，我给满分。陈默慢条斯理的喝了口豆浆。惹不起，既然惹不起，那就去垃圾站冷静一下吧。不过这货大清早跑来找苏青哥干什么？原助理这时候他应该还在装低调，等着苏家老爷子生病再去装神医才对啊。叮，检测到重要剧情节点，弹幕剧透已刷新。陈默定睛一看，只见几条加粗的弹幕飘过。叶晨急了，因为主播昨天截胡了苏青哥，导致叶晨没能偶遇，所以他提前启动了英雄救美逼计划。他在前面的滨海大道安排了一场车祸，还雇了几个流氓假装劫匪。只要苏青哥的车经过，那几个流氓就会冲上去砸车，然后叶晨如神兵天将，打跑流氓俘获芳心。卧槽，这么土的剧情，都2025年了还玩这一套。虽然土，但是对苏青哥这种没见过世面的大小姐很有用啊。原著里她就是这么沦陷的。陈默看着弹幕，嘴角的那抹笑容逐渐扩大。英雄救美，雇演员，这一套流程怎么听着这么耳熟呢？昨天我是不是才刚用过类似的招数？只不过叶晨这是想白嫖啊，想用几个廉价的演员就骗走身价1000亿的首付千金，这买卖不地道。作为苏校花的贴身，哦不，兼职保镖，我有义务保护雇主的人身财产安全，更有义务防止他被这种油腻男诈骗。陈默把最后一口油条塞进嘴里。既然你要演戏，那我就给你加点戏码。不知道当英雄变成了嫌疑犯，这出戏还怎么唱？陈默掏出手机，熟练地拨通了苏青哥的电话，电话秒接。喂，陈默，大清早的，你要是敢跟我说涨价的事，我就把你赶出去。老板，我是那种人吗？我是来提供增值服务的。增值服务？对。陈默看着远处那辆已经在垃圾站门口迷茫打转的悍马车。今日份安保服务升级，有一场好戏，想不想看？关于一只迷路的癞蛤蟆想吃天鹅肉的故事。好戏？什么好戏？去了你就知道了。10分钟后，我在滨海大道东侧的那个废弃观景台等你。记住，别开你那辆扎眼的劳斯莱斯，换辆低调点的。还有，别走主路，绕小道过来。挂断电话，陈默看了一眼还在龙湾1号门口乱转的悍马车，嘴角勾起一抹坏笑。10分钟后，滨海大道废弃观景台，一辆轿车停在了树荫下。苏青哥看了一眼早已等候在此的陈默。陈默，你到底在搞什么鬼？让我绕这么大一圈跑到这儿来，就是为了看风景？陈默拉开车门，毫不客气地坐进了副驾驶。嘘，他竖起一根手指，指了指下方那条蜿蜒的滨海主路。别急，演员还没就位呢。苏青哥顺着他的视线看去，只见在一个急转弯的路口处停着一辆破旧的面包车，几个穿着花衬衫的壮汉正蹲在路边抽烟，眼神时不时地瞟向来车的方向。那些是？陈默没有回答，而是看向了视野里的弹幕。卧槽，这几个群演长得挺别致啊，叶晨口味够重的。剧透了，这几个人手里都藏着钢管呢，只要苏青哥的车一过，他们就会冲上去砸车。然后叶晨就会卡着点出现一顿噼里啪啦，最后抱着受惊的女主转圈圈喽。土，太土了！这剧情我看了100遍了。主播摇人，把警察叔叔摇来。陈默笑了，摇人正合我意。他掏出手机，十分遵纪守法的按下了那个充满正义感的3位数号码。喂，110吗？警官，我要报警！我在滨海大道拐角处，这里有一群黑恶势力持械聚众。对，好多人，纹身，拿着钢管，看起来特别凶。他们好像在预谋抢劫过往车辆，太吓人了。我是路过的热心市民，你们快来啊！晚了就要出人命了。苏青哥坐在旁边，目瞪口呆地看着陈默表演。好了，挂断电话，陈默秒变脸，他冲苏青哥挑了挑眉。老板，这出戏的名字叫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
与此同时，下方路口几个劫匪蹲的腿都麻了。老大，那娘们的车怎么还没来？急什么？雇主说了那是大鱼，得有耐心。待会儿听我口令，车一来直接围上去砸。记住，要演得真，要凶，要把那个小妞吓破胆。然后那个什么，叶先生一来，咱们就配合着挨顿打，然后跑路，懂吗？懂，拿钱演戏嘛，咱们专业的。在距离路口500米外的一个隐蔽角落，叶晨正坐在悍马车里，时不时的抬手看表。怎么回事？按理说苏青哥的车早就该到了啊。哼，陈默那个废物居然敢指我去垃圾站，等我拿下了苏青哥，成了苏家的乘龙快婿，第一个就弄死你。突然一阵急促而尖锐的警笛声由远及近呼啸而来。等，怎么会有警车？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3、4辆警车直接将那个面包车团团围住。不许动！警察，抱头，蹲下！一群特警冲了下来，黑洞洞的枪口直接对准了那几个劫匪。劫匪们懵了，彻底懵了，手里的钢管哐当一声掉在地上。别开枪，我们是演员，我们是演戏的。演戏报备了吗？持械聚众，意图抢劫，带走。咔嚓，银手镯一戴，谁都不爱。不到3分钟就被全部塞进了警车。悍马车里，叶晨的手僵在半空。这他妈是什么情况？我的演员呢？我的英雄救美呢？谁报的警？这剧情不对啊！按照剧本，这时候警察不应该都在局子里喝茶吗？怎么来的这么快？观景台上，陈默看着下方警车呼啸而去的背影，满意的点了点头。舒坦。他转头看向苏青哥，老板看懂了吗？苏青哥指着下方被带走的那群人，那些人真的是冲我来的，不然呢？难道他们是在那里等公交车？苏青哥转头看向陈默，这个男人不仅身手好，还能未卜先知，他又救了自己一次，而且是用这种兵不血刃的方式。陈默，谢谢你，这次算你立了大功，奖金。别急，陈默指了指下方那个终于忍不住把车开出来的叶晨，戏还没看完呢。只见悍马车缓缓开到了事发地点，叶晨降下车窗，看着空荡荡的路口，一脸的茫然和便秘。陈默看着叶晨那副吃瘪的样子，忍不住笑出了声，哈哈哈哈！蛟龙王的心理阴影面积，笑死我了！演员被抓了，导演傻眼了。这就叫有困难找警察。主播这一手借刀杀人玩的溜啊！丁，恭喜宿主成功截胡原著男主重要剧情英雄救美，导致男主叶晨心态崩坏，气运值100，奖励宿主气运值加100，现金奖励500万元。陈默心情大好，对着苏青哥露出了一个灿烂的笑容。老板，刚才说到哪了？哦，对，奖金。鉴于我刚才不仅保护了你的人身安全，还帮你节省了一大笔如果不幸被绑架可能需要支付的赎金，这服务费是不是得按最高标准算？苏青哥看着他那副贪财的嘴脸，嘴角微微上扬。行，给你加倍。加倍。陈默视野里的弹幕突然再次变色。警告，龙王不死心。叶晨觉得在美女面前丢了面子，准备去古玩街找回场子。他会在聚宝寨门口的地摊上花500块捡漏一颗王晨的9眼天珠，那可是价值连城的法器，更是苏老爷子最喜欢的兽礼。原著里他就是靠这个获得了苏老爷子的青睐。卧槽，500块变几个亿，这挂开的比主播还大，不能忍，主播快去截胡，抢他的机缘，让他无路可走。陈默眼睛瞬间眯了起来，9眼天珠几个亿，这哪里是机缘，这分明是他的存款。怎么嫌少？不少，老板大气。陈默一把拉住苏青哥的手腕，动作急切的像是要去抢银行。不过咱们得换个地方聊。去哪？古玩街，快开车去潘家园，快点，晚了就亏了几个亿。苏青哥被他弄懵了，但看着陈默那严肃的表情，下意识的踩下了油门。20分钟后，古玩街，陈默直奔聚宝斋门口的那个不起眼的小地摊。地摊老板是个在那打瞌睡的老头，摊子上摆满了各式各样的假铜钱、铸胶玉镯，还有一堆灰扑扑的烂石头。到了。陈默松了口气，还好那个板寸头的龙王还没到。他蹲下身，在一堆破烂里翻找起来。很快，一颗黑煤球一样的珠子出现在他手中。就是他，原著里让叶晨装逼打脸，一步登天的9眼天珠。老板，这珠子怎么卖？陈默拿起珠子随手抛了抛，老头掀起眼皮看了一眼，那个刚收上来的5000、50。小伙子，你这砍价也太狠了，4000、100、3000、500，不卖拉倒，一颗破石头，我是拿回去给鱼缸造景的。回来，500就500，拿走。现在的年轻人真抠门。陈默立刻扫码付款。支付成功，500元。陈默把那个黑乎乎的珠子攥在手里。就在这时，一阵熟悉的引擎轰鸣声传来，悍马车停在了古玩街口。叶晨下车了，那种冥冥之中的感应指引着他来到了这里，就在这附近。他走过来，扫视着周围的地摊，最后目光锁定在了陈默旁边的那个地摊上。空了。叶晨心猛地抬头，对上了陈默那双似笑非笑的眼睛，以及陈默手里正在用湿巾擦拭的那颗珠子。是你，保安，又是你。陈默把天珠擦干净，举到阳光下欣赏着。真漂亮啊！这哪里是珠子，这分明是流动的金钱。哟，这不是叶先生吗？怎么刚从垃圾站视察工作回来，身上的味儿挺正啊？
哈哈哈哈，多孙啊，垃圾站视察工作。龙王要气炸了，看他的脸，黑得跟锅底一样。那是他的机缘，被主播截胡了。手，主播小心，这货要动手了。叶晨确实想动手，但他看到了站在陈默身后的苏青哥，他硬生生忍住了杀人的冲动。青哥，你也在这？叶晨指着陈默手里的珠子，保安，这东西我看上了，把它给我。给你？凭什么？凭我给你脸。叶晨从兜里掏出1万块，随手甩在摊位上。这是1万块，我知道你这种底层人，一辈子也没见过这么多钱，拿去买排骨吃。把珠子给我，这东西水太深，你把握不住，放在你手里就是个祸害。陈默看着那洒落一地的钞票，笑了。1万块，叶先生，你是来打发叫花子的吗？你给脸不要脸！陈默没理他，他转身看向一直没说话的苏青哥，把手里那颗9眼天珠递了过去。老板，听说苏老爷子快过寿了，这颗至纯9眼天珠可是稀世珍宝，有延年益寿、安神定气的功效，送给老爷子当寿礼，绝对有面子。苏青哥虽然不懂古玩，但眼力还是有的。这珠子一拿出来，他就感觉到一股宁静的气息，绝对是好东西。多少钱？5000万，不二价，转账还是支票？你疯了！一颗破珠子你要5000万，你在诈骗！青哥，别信他，这就是个骗子。这珠子最多值几百块。苏青哥看都没看叶晨一眼，他直接拿出手机对着陈默，卡号转账。3分钟后，银行卡到账5000万元。陈默把天珠放在苏青哥手心，合作愉快。老板，这珠子现在姓苏了。叶晨站在一旁看着这一幕，整个人都在发抖。很好，小子，你成功引起了我的注意，敢抢我的东西，你有命拿钱，我看你有没有命花。陈家别墅2楼卧室里，陈胜正躺在床上，手里拿着手机。该死的陈默！他刷着手机屏幕，原本为了看陈默笑话而特意关注的几个同城八卦群，此刻群里却都在讨论同一件事。惊爆！神秘神豪怒砸8000万全款买下龙湾1号楼王，据说就是刚被陈家赶出来的甄少爷。真的假的？陈家这么有钱，给妻子8000万分手费？骗！听说是陈默自己赚的，而且他还和苏校花成了邻居。看着这些消息，陈胜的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。8000万买房和苏青哥做邻居，这怎么可能？陈默那个废物离开陈家应该去要饭才对，他哪里来的这么多钱？难道爸妈背着我真的给了他钱？就在这时，他的手机突然响了，是一个平时混在一起的狐朋狗友打来的。喂，盛少，听说了吗？那个陈默今天在古玩街把叶晨给得罪死了。叶晨？哪个叶晨？就是那个刚退伍回来的兵王啊！听说身手了得，背景神秘，最近正在追求苏校花呢。听说陈默不仅抢了叶晨看中的宝贝，还当众羞辱了他。现在叶晨正满世界找人，放话要弄死陈默呢。陈胜原本阴沉的脸瞬间绽放出一抹狂喜的笑容。你有叶晨的联系方式吗？有啊，盛少，你想干嘛？别问，推给我。半小时后，一家隐蔽的私人会所包厢内，陈胜见到了那个传说中的兵王叶晨，正坐在沙发上喝闷酒。你就是陈默的弟弟，怎么来替那个废物求情？不，我是来帮你的。帮我？我知道叶先生想动陈默，但碍于苏家的面子不好明着动手。陈胜走到叶晨对面坐下。但我可以提供一个情报，陈默手里现在至少有几千万现金，还有那颗价值连城的天珠卖给苏家换来的5000万，加起来就是1个亿的流动资金。而且陈默现在已经和陈家断绝关系了，他没有任何背景，死在外面，陈家不仅不会追究，甚至还会感谢动手的人。叶晨听懂了，这是借刀杀人，但这把刀我借得心甘情愿，杀一个毫无背景的暴发户，抢走1个亿，还能卖陈家未来继承人1个人情，这买卖血赚。叶晨放下酒杯。既然盛少这么有诚意，那这个忙我帮了。不过我身份特殊，不方便亲自动手，但我知道一个组织，只要钱给够，别说杀人灭口都行。钱不是问题，只要能让他消失，多少钱我都出。离开会所，陈胜回到家，趁着林雅兰在午睡，陈胜溜进了父母的主卧，熟练地打开了保险柜，拿出了一张黑卡，那是林雅兰的私房钱，里面正好有300万。妈，对不起了，等陈默死了，陈家的一切都是我的，到时候我会100倍1000倍的孝敬您。他拿出手机，登录了一个全英文的暗网界面，那是叶晨给他的网址。任务发布，暗杀目标陈默，地址龙湾1号 A 区02栋，赏金200万 USDT。点击发送，几秒钟后，屏幕上跳出一个血红色的骷髅头标志。接单成功，执行者红花会金牌杀手组。看着那个骷髅头，陈胜笑了，笑得狰狞而扭曲。陈默，今晚就是你的死期，下辈子投胎，记得别跟我抢东西。深夜，龙湾1号，陈默正坐在客厅享受着数钱的快乐，突然视野右上角的系统弹幕像是被病毒入侵了一样，瞬间炸裂。高能预警！主播别睡了，别数钱了，快跑啊！家被偷了，杀手进村了。卧槽，是红花会的人，那是京海最顶级的杀手组织。贾少爷太狠了，居然偷了亲妈的钱买凶杀人。还有那个龙王叶晨，他在外围放风，这是双重保险啊！陈默数钱的动作猛地一顿，他抬起头，看向落地窗外漆黑的夜色。买凶杀人！陈默放下手里的一沓钞票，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弧度。
弟弟啊弟弟，既然你这么想送钱，那哥哥我就笑纳了。沉默活动了一下脖子，发出咔吧一声脆响。系统把神级格斗术给我拉满，今晚咱们玩个真人版的打地鼠。几个身穿黑色的身影翻过了围墙，动作专业，配合默契，一看就是训练有素的职业杀手。领头的代号黑蛇，他打了个手势，指了指2楼那个还亮着灯的房间，意思是目标在那，速战速决。就在他们刚刚靠近别墅落地窗，准备破窗而入的时候，吱嘎，落地窗竟然自己开了。黑蛇一愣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一道慵懒且带着几分戏谑的声音从客厅里飘了出来：几位大半夜的翻墙，不累吗？进来喝杯茶。客厅里灯火通明，沉默站在一堆钞票中间，笑眯眯地看着窗外的几个黑影。黑蛇瞳孔猛缩，暴露了，动手！黑蛇和另外3个杀手扑了上来，然而下一秒，黑蛇就倒飞了出去，狠狠砸在后面的电视墙上。剩下3个杀手都懵了，愣着干什么？一起上啊！别浪费我的时间，我的时间很贵的。卧槽，主播这身手晒炸了！这哪里是杀手，这分明是送快递的。红花会，就这，主播别打死了，留活口，我们要看这就是谁派来的。沉默扫了一眼弹幕。放心，死人可不值钱。接下来的2分钟，客厅里上演了一出单方面的虐菜大戏。啪啪啪！随着3声闷响，剩下的3个杀手也躺在了地上。沉默拍了拍手，走到黑蛇面前，说吧，谁派你们来的？做我们这行的，有规矩，不能出卖雇主。规矩？沉默笑了，他掏出手机，打开了直播摄像头，对准了黑蛇的脸。在我的地盘，我就是规矩。既然不想说，那咱们就玩点刺激的。直播间里有100多万人，你说我要是把你扒光了挂在龙湾1号的大门口直播，再给你配个 BGM， 比如好运来，你觉得你以后还在杀手圈混得下去吗？哦，对了，听说红花会的杀手最怕曝光，一旦曝光，仇家就会蜂拥而至。黑蛇的脸瞬间绿了。杀人不过头点地，这招也太阴损了。要是真被扒光了直播，我这辈子都不用做人了。别直播！我这就说是陈胜，陈家那个小少爷，他在暗网下的单，花了300万，让我们今晚必须做了你，伪造成入室抢劫。还有呢，就他一个。还有叶晨，那个当兵的，是他给我们提供的你的住址和安保漏洞。他说，只要你死了，钱都是他的。最后一个问题。沉默弯下腰，从黑蛇的口袋里掏出一个黑色的加密手机。最后一个问题，你们的老大是谁？是洛红衣洛姐。洛红衣，青海市地下世界的女王，一朵带刺的黑玫瑰，也是原著中后来被叶晨收服，成为他左膀右臂的重要后宫之一。沉默拿着那个手机，翻到了通讯录里备注为女王的号码。原著女主是吧？不知道这位女王大人愿不愿意为她手下的废物买单呢？他毫不犹豫地按下了拨通键，电话响了2声，接通了。喂，黑蛇，任务完成了，尸体处理干净点，别留下尾巴。沉默笑了。晚上好啊，女王大人，抱歉让你失望了，任务没完成。不过我觉得我们可以谈谈生意，关于这几个废物的赎金问题，您觉得他们值多少钱？电话那头陷入了长达5秒的死寂。呵，小朋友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跟谁说话？敢跟我要赎金，信不信我现在就让人把你剁碎了喂狗？女王大人，别这么大火气嘛，咱们是成年人，成年人只看利弊，不看心情。我知道你是红花会的骆会长，杀人不眨眼，但杀人是为了什么？为了爱好，还是为了艺术？不是为了钱。既然是为了钱，那谁给的钱多，谁就是上帝，对吧？怎么，你想收买我？你知道行规吗？出卖雇主，我红花会以后还怎么混？行规？陈胜给你多少钱？300万还是500万？我出1000万买这几个废物的命，外加买陈胜1条腿。小朋友，钱虽然好东西，但你一个被赶出家门的继子，拿得出1000万吗？别是空手套白狼，想骗我放人吧？沉默笑了，他没有辩解，只是把手机拿到面前，点开银行 APP。3秒钟后，骆红衣那边的手机突然震动了一下，是一条银行到账短信。你尾号8888的账户入账人民币有100万元。骆红衣愣住了，这只是诚意金，剩下900万。见到这几个废物的卖身契立刻到账。怎么样，骆会长，我是不是比那个只会偷亲妈私房钱的陈胜更有实力？骆红衣这次是真的沉默了。有点意思，看来传言有误，你不是废物，你是只肥羊。不过光有钱可不够，红花会接了单就没有半途而废的道理，除非你能给我一个必须违约的理由。沉默挑了挑眉，他抬起头看了一眼视野右上角的弹幕。这女王挺傲娇啊，钱都砸不动。主播上大招，他有病。对，原著里写过，骆红衣脸颊传故物，走火入魔，美到阴雨天丹田剧痛生不如死，这是他的死穴，只有男主叶晨后来学会了神医技能才治好的。主播快剧透，拿捏他。沉默眼睛一亮，原来如此。理由，骆会长，如果我说我能治好你的病呢？你说什么？你调查我？别紧张，每逢阴雨天丹田如针扎，浑身发冷，只能靠烈酒压制，但这只是饮鸩止渴。最近发作的越来越频繁了吧？如果我没看错，你现在右手的小拇指应该已经开始麻木了。如果不治，不出半年你这一身功夫就废了，而且会瘫痪。
这几句话像是一道惊雷，狠狠劈在骆红衣的天灵盖上。他猛地站起身，红酒杯摔在地上，粉碎。你到底是谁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有钱，也有药，1000万买这几个人的命，外加一个承诺，治好你的旧伤。这笔买卖，骆会长做不做？骆红衣深吸一口气，他重新坐回椅子上。好，成交。你在家等着，我现在就过去亲自验货。电话挂断，陈默满意的收起手机，他低下头看着地上那几个还在装死的杀手，特别是那个黑蛇，此时正一脸懵逼的看着陈默，仿佛在看一个外星人。这就谈妥了，老大这就把我们卖了。行了，别装死了，没听见吗？你们老板已经把你们打包卖给我了，从现在开始，我是你们的新老板，都给我站起来！几个杀手哆哆嗦嗦的从地上爬起来，排成一排。老板，您有什么吩咐？陈默看着这几个工具人，嘴角那一抹坏笑，怎么也压不住。吩咐当然有，养兵千日，用兵一时。既然陈胜送了我这么大一份礼，我不回礼，岂不是显得很没礼貌？走，跟我去干一票大的。次日清晨，一辆红色的法拉利停在门口，骆红衣亲自登门了。他是来验货的。推开别墅大门，骆红衣看到客厅景象的瞬间，猛地凝固了。他倒吸了一口凉气。偌大的客厅里只有钱，一捆捆100元大钞铺满了半个地毯。陈默端着一杯豆浆坐在前山中间，见到骆红衣进来，他指了指旁边由钞票堆成的椅子。骆会长，早啊，随便坐，家里还在装修，没什么家具，只能委屈你坐钱上了。委屈？这他妈是凡尔赛吧？拿几千万现金当家具？卧槽，这视觉冲击力，我跪了。这就是有钱人的枯燥生活吗？拿钱当椅子。女王懵了，哈哈哈！这波刚逼我给满分。主播是懂待客之道的，最硬的菜就是硬通货。骆红衣迈着优雅的步伐走到陈默面前。陈先生，好大的手笔，不过光有钱可买不来红花会的忠诚。我的病你真的能治？能不能治，试试不就知道了。他在系统商城里兑换了那张神级医术体验卡，一次性消耗人气值50万，体验卡已激活。他站起身，走到骆红衣面前，伸手。骆红衣伸出了那只纤细白皙的右手，陈默在他的小臂穴位上连点数下，最后一直点在他的掌心劳宫穴。忍着点。骆红衣脸色瞬间涨红。1分钟后，陈默收回手，骆红衣身子一软，陈默眼疾手快的扶住。怎么样，这体验服务还满意吗？骆红衣感受着体内久违的轻松和暖意。你真的做到了，你能跟这对不对？只要你能跟治我的伤，别说是1000万，以后红花会上下任你差遣。陈默抽回手，根治没问题，不过那是后续疗程，得加钱。现在这一屋子的现金是尾款也是定金。骆会长，我要你帮我做件事。你说杀谁？不杀人，杀人多没意思。我要诛心，过几天就是我那好爷爷的80大寿了。陈胜那个乖孙子肯定准备了一场大戏，想在寿宴上风光一把，彻底坐稳继承人的位置。所以我要你配合我演一出反间计。你现在就给陈胜回复，告诉他任务正在进行中，陈默已经被控制住了，随时可以处理，让他放100个心，安安心心的去准备他的寿宴。我要让他爬得最高，笑得最开心的时候，再一脚把他踹进地狱。骆红衣看着眼前的男人，好，这出戏我接了，不过事成之后，我要你今晚就给我进行第2次治疗。没问题，记得带枕巾。送走骆红衣后，陈默看了一眼墙上的电子日历，3天弟弟都要送礼了，我这个当哥哥的怎么能空手去呢？毕竟我也要送爷爷一份大礼啊。与此同时，陈家别墅，陈胜正焦急地在房间里踱步。就在这时，手机响了，是一条加密短信，发件人红花会，内容目标已控制，鉴于雇主要求伪造意外现场，需要时间布置，3天后目标会意外身亡勿催。他把手机狠狠扔在床上。陈默啊，陈默，你终究还是斗不过我。3天后，那不正好是爷爷的寿宴吗？双喜临门啊！陈胜整理了一下衣领，看着镜子里那个意气风发的自己。爷爷的大寿，我准备了5000万的古董，到时候我就是全场最孝顺的孙子，是陈家唯一的骄傲。而你，陈默，就等着在阴曹地府看着我继承亿万家产吧。他拉开房门，大步走了出去。门，我的礼服熨好了吗？我要去试衣服了。 3天后，金海半岛酒店宴会厅内，陈建邦站在门口迎客，站在他身边的是陈胜。哎呀，李总，欢迎欢迎，里面请。王董，您太客气了，人来了就行，还带什么礼物？这就是陈家那个小少爷吧？真是一表人才啊！听说这次寿宴也是他一手操办的，真是孝顺。陈董好福气啊，有这么个优秀的儿子。 陈建邦笑得褶子都开了。角落里，大姐陈安然正拿着对讲机，指挥着一众媒体记者。 镜头多给胜儿几个特写，要突出他的孝心和气质。还有通稿都准备好了吗？标题就写陈家幼子豪掷千金为爷祝寿，孝感动天。至于网上那些关于陈默的负面言论，全部删掉，控评降热度。今天是个大日子，我绝不允许出现任何不和谐的声音，尤其是关于那个废物的。而陈胜站在聚光灯下，享受着众星捧月的快感。他摸了摸口袋里的手机。陈默，你应该已经烂在哪个下水道里了吧？可惜了，你看不到我今天的风光。 陈胜嘴角微勾，端起香槟，正准备和几个富二代碰杯，突然一阵引擎声传来，盖过了宴会厅里的交响乐。
什么情况？有人炸街？宾客们纷纷皱眉，转头看向酒店大门，只见一辆豪车停在了红毯的正中央。紧接着，陈默和骆红衣走了下来，现场响起了一片倒吸凉气的声音。那个女伴怎么看着有点眼熟？卧槽，那是红花会的骆会长，地下女王骆红衣，她怎么会挽着一个男人的手？那个男人是谁？金海什么时候出了这么一号人物？陈默对着空气中的隐形无人机露出了一个灿烂的笑容。家人们，晚上好啊！今天是陈老爷子的80大寿，既然陈家没给我发请帖，那我就自己来了。毕竟咱们是来随份子的，既然要断，那就得当着全城名流的面断个干干净净。卧槽，这出场晒炸了！豪车、黑西装，这才是真少爷的气场啊！那个穿白西装的像个服务生。那是骆红衣，主播牛逼，连地下女王都搞定了。随份子，我看是送终吧，哈哈哈哈！坐等打脸，我的爆米花已经准备好了。陈默挽着骆红衣，大步走向酒店大门。几个保安见状，想要上前阻拦。先生，请出示请帖。骆红衣凤眼一横，冷冷地扫了他们一眼，滚！几个保镖下意识地退到了两边。干得漂亮，回头给你加钱。两人就这样闯进了宴会大厅。原本热闹的宴会厅瞬间死寂，而站在主位上的陈建邦脸上的笑容瞬间僵硬，他死死盯着陈默，从牙缝里挤出一声怒吼：“陈默，谁让你进来的？保安死哪去了？”陈董，别喊了。陈默一屁股坐在了主桌的空位上，就在陈老爷子旁边。他拿起筷子夹了一块海参塞进嘴里嚼了嚼。这海参发的不行，太软了，没劲道。半岛酒店的水平也就这样嘛。全场哗然，宾客们面面相觑。这可是陈老爷子的寿宴，这小子不仅强闯，还带着那个令人闻风丧胆的骆红衣，大摇大摆地坐上了主桌，甚至还点评起了菜色，这也太狂了吧！陈老爷子手里的拐杖重重地杵在地上。你爷爷别生气，今天是您大寿，气坏了身子可不划算。再说了，我是来随份子的，又不是来砸场子的。您看，我这不带了家属来给您祝寿吗？骆红衣配合地举起酒杯，红唇微勾。陈老福如东海。陈老爷子一口气堵在胸口，差点背过气去。这哪里是祝寿，这分明是阎王爷派来催命的。陈建邦冲过来，死死盯着陈默。爸！陈建邦对着司仪使了个眼色。继续。可那个刚才是个小插曲，咱们陈家大少爷真是油窝莫风趣啊！下面让我们继续进行寿礼环节，有请陈家小少爷陈胜。陈胜换上了一副温润如玉的笑容。陈默，你等着，过了今晚，我要你死无葬身之地。他捧着一个木盒，走到主桌前，单膝跪地，双手将木盒高高举起。爷爷，孙儿祝您日月昌明，松鹤长春。为了给您准备这份寿礼，孙儿跑遍了欧洲的拍卖行，终于有幸得见这件国宝。他猛地掀开红绸，一只色彩艳丽的大罐出现在众人眼前。元青花鬼谷子下山图罐。这是元青花。天哪，陈家小少爷竟然弄到了这种宝贝，这得多少钱啊？爷爷，我知道您喜欢古玩，这件元青花虽然不是当年那件拍品，但也是流落在海外的珍品。为了拿下它，孙儿花了5000万，虽然花光了我所有的积蓄，甚至还借了点钱，但只要爷爷开心，孙儿觉得一切都值了。陈老爷子扶起陈胜，老泪纵横。好孩子，胜儿，你有心了，这才是我的好孙子，这才是陈家的麒麟儿啊！不像某些白眼狼空着手来，只会气我。陈老爷子瞪了陈默一眼，林雅兰也在一旁抹眼泪，一脸的欣慰。我就知道胜儿是最孝顺的，这5000万花的值，这才是豪门的气度。各位看到了吗？这就是我们陈家的家教，胜儿为了爷爷不惜倾尽所有，这份孝心千金难买。闪光灯疯狂闪烁，这一刻陈胜就是全场的焦点。然而就在这时，角落里突然传来了一声嗤笑。噗！所有人的目光再次齐刷刷地看向了陈默。陈胜脸上的笑容僵住了，眼底闪过一丝慌乱。哥，你笑什么？你是觉得我不该花这么多钱吗？还是你在嫉妒我给爷爷送了这么贵重的礼物？陈默站起身，指了指桌上那个被供起来的元青花。嫉妒？你也配？我笑你人傻钱多，笑你拿个病西西9块9包邮的工艺品，在这装什么国宝？5000万，这也能吹？你是把在座的各位都当瞎子吗？你胡说，病西西9块9，陈默，你懂不懂古董？你不懂就别在这丢人现眼。这是元青花，是国宝，是我花了5000万真金白银拍回来的。我知道你嫉妒我，嫉妒爷爷疼我，嫉妒我能拿出这么贵重的礼物，但你不能因为嫉妒就红口白牙污蔑我。爷爷，您看他。陈胜委屈地看向陈老爷子，陈老爷子也是一脸怒容。混账东西，你自己不学无术，没钱送礼就算了，还要往你弟弟身上泼脏水，给我滚出去！陈家没有你这种心胸狭隘的子孙。急什么？我说他是假的，自然有我的道理。道理？你一个流浪了18年的乞丐，懂什么古董？你见过元青花长什么样吗？没见过。陈默抬起头，看了一眼视野里疯狂刷屏的弹幕。我虽然没见过，但我直播间里的家人们见过的可不少。此时，陈默的系统界面里弹幕已经炸了，而且这次来的全是重量级的大佬。一眼假，太假了，这贼光亮的能晃瞎我的眼。真正的元青花经过几百年的岁月沉淀，釉面温润如玉，哪有这么刺眼的浮光？这分明是上周刚出窑的。
我也看出来了，这用的根本不是苏麻离青调，是现代的化学蓝，色泽发飘，没有铁锈斑。重点在底款，大家看那个底款，笑死我了！元代根本没有底款，就算有，那也是繁体字。这罐子底下写的是简体字，简体字啊，家人们！陈默差点笑出声。简体字，这造假的人也太不走心了吧？这不就是妥妥的智商税吗？陈默一步步走向袁青花。陈董，既然你觉得我不懂，那我就给你科普科普。他站在袁青花面前，伸出一根手指，轻轻弹了一下罐身。听听这声音，火气这么大，一听就是刚出炉没几天的，真正的老物件，声音沉闷古朴，哪有这么脆？你懂个屁，这是保存的好。陈默嗤笑一声，指着罐身上的花纹。保存的好，那这个颜色怎么解释？袁青花用的是进口的苏麻离青料，色泽浓艳，有自然的铁锈斑晕散。你这个呢，蓝的发紫，紫的发贼，一看就是现代化学颜料勾兑的。这种工业垃圾也好意思叫袁青花？你这是血口喷人！我有证书，我有国际拍卖行的鉴定证书。他手忙脚乱地从盒子里掏出一张烫金的证书，高高举起。看清楚了，这是权威机构的鉴定，这还能有假？对，有证书。陈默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这证书可是有钢印的，你以为是你那张破嘴能比的？宾客们看到证书也纷纷点头。是啊，有证书应该没问题吧？毕竟是5000万的东西，谁敢造假啊？我看这陈默就是嫉妒，故意找茬。陈默摇了摇头，叹了口气，天真，太天真了。他走上前，一把从陈胜手里抢过那张所谓的国际证书，随手扔在了地上。你干什么？陈默一脚踩在那张证书上面。这种废纸，我在火车站10块钱能印一沓，还能给你盖个玉皇大帝的章，你信不信？你别急着动手，想证明它是真的，很简单，敢不敢让我当场验验？验？怎么验？陈默凑近陈胜，弹幕。哦不，专家说了，元代瓷器基本没有底款，就算有，那也是繁体字，而你这个罐子底下好像写的是简体字哦。陈胜瞳孔骤缩，整个人如坠冰窟。简体字不可能，那人明明说是高仿，不对，是真品啊！陈默转身面向全场宾客，张开双臂，大声宣布：各位，今天当着全城名流的面，我陈默就在这跟陈家打个赌，如果这个罐子是真的，我赔陈胜1个亿，现金当场转账；但如果是假的，你就把这一堆破烂瓷片给我吞下去，怎么样？我的好弟弟，敢不敢赌？陈建邦死死盯着陈默，1个亿？你哪来的1个亿？你是不是想钱想疯了，在这说胡话？周围的宾客也是一片哗然。陈默淡定地掏出手机，对着空气挥了挥手。家人们都听到了吧？有人质疑我的实力，也有人质疑我的眼光，更有人觉得这5000万的国宝我赔不起。既然这样，那咱们就玩把大的，众筹打假，只要资金迟到1个亿，我就当场砸了这玩意儿，出了事算我的。陈默视野里的弹幕瞬间如同核弹爆炸般刷屏。砸，给我砸！本宫出2000万，就想听个响。这种假货留着也是祸害，众筹砸烂它，我出1个月的早饭钱。砸，只要砸出简体字，老夫直播倒立洗头。有点意思，这比去夜店好玩多了。杀10个嘉年华助助兴。丁，检测到全网破坏欲高涨，众筹打假资金池已开启，当前金额1000万、5000万、1亿。丁，1个亿已到账。美妙的提示音在陈默脑海中炸响。陈默深吸了一口气，妥了。陈默收起手机，看向陈胜，弟弟，看来大家都很想看看这罐子的内涵啊。你想干什么？你别乱来，这是爷爷的寿礼，这是5000万的国宝，碰坏了你赔得起吗？陈建邦也反应过来了。保安，把他给我拉下来，快！然而，陈默已经抓住了那个色彩艳丽的大罐子。不要！陈默，你敢！然而，陈默只是冲着他们露出了一个灿烂的笑容。有什么不敢的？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，听个响吧！下一秒，陈默举起那个大罐子，然后狠狠地砸了下去。大罐子瞬间4分5裂。宴会厅里死一般的寂静，陈胜瘫软在地，陈建邦气得浑身发抖。你这个败家子，你这个畜生！5000万啊，那是5000万啊！我要报警，我要让你把牢底坐穿！陈默蹲下身，在一地碎片中翻找着什么。别急着报警啊，陈董，5000万，呵呵，我这就让你看看这5000万到底值多少钱。找到了。陈默捡起了一块罐子底部的碎片，他站起身，走到早已架好的摄像机前，来，给个特写。大屏幕上那块白色的瓷片底部有一行红色的小字，是简体宋体字，微波炉适用，江西制造。所有人都盯着大屏幕上那行字，怀疑人生。微波炉适用，哈哈哈哈哈！卧槽，神特么微波炉适用，这就是5000万的元青花，这特么是5块钱的超市赠品吧？病西西都不敢这么卖啊，笑死我了！这就是陈家的孝心，买个微波炉碗给老爷子祝寿。陈建邦的脸瞬间从铁青变成了紫红，又从紫红变成了惨白。而坐在主位上的陈老爷子此刻正死死盯着大屏幕，他颤抖着伸出手，指着地上的陈胜：“你一口血直接从老爷子嘴里喷了出来，手里的龙头拐杖掉在地上，整个人向后倒去，而陈胜正瘫坐在地上。完了，全完了！
宴会厅内，窃窃私语声如同无数只苍蝇在飞舞。一阵清脆的掌声突兀的响起，陈默拍了拍手上的灰尘，居高临下的看着陈胜。精彩，真是精彩！弟弟这5000万花的值啊！不仅买了个微波炉专用碗，还顺便给全城的名流演了一出猴戏。中间商赚差价赚疯了吧？5000万的经费，买个50块的货，剩下的4999万9950，是不是都进你自己兜里了？你……陈胜气得浑身发抖。陈建邦扶着摇摇欲坠的老爷子，逆子，你闹够了没有？看我们陈家丢脸，你很开心是吧？开心啊！陈默站起身，理了理西装的领口，一脸的坦诚，简直开心死了！哈哈哈哈！主不主打一个城市？这贾少爷是来搞笑的吧？微波炉试用，笑得我肚子疼。陈家这次脸都丢到姥姥家了，以后在京海还怎么混？主播别停，乘胜追击，送大礼。陈默扫了一眼弹幕，微微点头。他转过身，面向陈老爷子：“爷爷，既然弟弟的礼物送完了，效果也挺震撼的，那我这个做哥哥的也不能空手来啊！毕竟我也给您准备了一份大礼。”陈建邦警惕地挡在老爷子面前：“你要干什么？送礼啊！”陈默笑得人畜无害，他伸手入怀，掏出了一个平平无奇的牛皮纸档案袋。让开！陈默看着陈建邦走上前，将档案袋递到了陈老爷子面前的桌上。爷爷，打开看看吧，这可是我为您精心准备的，保您长命百岁。陈老爷子伸出手，解开了档案袋的绳扣，抽出里面的文件，一共2份。第一份只有薄薄几页纸，但封面上那几个加粗加黑的大字“断绝亲子关系协议书”。陈默的手指轻轻在第2份文件上点了点。爷爷，别急着生气，先看看下面这份，这才是重头戏。老爷子忍着怒气，翻开了第2份文件，那是账本。陈氏集团2023年度财务造假明细，关于陈氏地产行贿某某局长的证据副本，陈胜名下海外账户非法洗钱记录。陈老爷子猛地合上文件，死死按住。他抬头看着陈默，眼神里不再是愤怒，而是恐惧。你这个孙子他是魔鬼吗？他从哪里弄来的这些绝密资料？陈建邦见老爷子神色不对，凑过去看了一眼，瞬间吓得魂飞魄散，腿都软了。看着这父子俩恐惧的表情，陈默笑了。他从桌上拿起麦克风，转身面向台下的宾客：“各位，今天借着陈老爷子80大寿的好日子，我陈默正式宣布一件事。”陈默举起手中的那份断绝亲子关系协议书，高高扬起：“这是我和陈家所有人的断亲书。从今天起，我不姓陈，我不认陈建邦为父，不认林雅兰为母，我和陈家恩断义绝，老死不相往来。”逆嘴，闭嘴！你给我闭嘴！但陈默根本不理他，转身将协议书重重地拍在桌子上，用只有他们3人能听到的声音说道：“签字吧，陈董，签了字，这份断亲书生效，那份黑料证据就会烂在我的肚子里。如果不签……”陈默指了指台下的媒体记者：“明天早上的头条就是陈氏集团偷税漏税100亿，董事长锒铛入狱，2选1。我想这笔账你们应该算得清吧？”陈建邦气得浑身发抖，陈老爷子指着陈默，手指颤抖如筛糠：“你好狠的心！过奖，都是跟你们学的。”他从口袋里掏出一支钢笔，拔开笔帽，递到陈建邦面前：“签吧，别让大家等急了。”宴会厅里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陈默那张脸上。陈建邦死死盯着那支钢笔，眼球上布满了恐怖的红血丝。陈默，我是你老子，你敢威胁我？你居然敢拿那些东西威胁我！我要打死你！陈建邦怒吼一声，像是一头被激怒的公牛，挥起巴掌就朝陈默的脸上狠狠扇去。那力道带着风声，显然是下了死手。如果被打中，陈默这张脸怕是要当场肿起来。卧槽，急了，老登急了！他们是想杀人灭口吧？主播快躲开！感动主播，问过我们没？然而陈默站在原地，连眼皮都没眨一下，一声闷响，预想中的巴掌并没有落在陈默脸上，反而是陈建邦，整个人像个皮球一样倒飞了出去。他重重地撞在身后的香槟塔上，无数酒杯倾倒碎裂，金黄色的酒液淋了他一身。陈建邦挣扎着爬起来：“谁敢动我？动你！”只见一直站在陈默身边的骆红一缓缓收回了那条修长笔直的美腿，他一步步走到陈建邦面前：“陈董，当着我的面动我的人，你是不是太不把红花会放在眼里了？”陈建邦浑身一僵，他看着骆红一，又看了看站在他身后一脸淡笑的陈默。陈默什么时候和骆红一搅在一起了？而且看这架势，骆红一竟然在护着他。骆会长，这是我们陈家的家事。陈默走了过来，手里依然捏着那支钢笔。家事？他看了一眼狼狈不堪的陈建邦，又转身面对着无数闪烁的镜头。家人们，大家都看到了吗？这就是所谓的豪门，这就是所谓的亲生父亲。假儿子拿着5000万的假货来诈骗，他夸是孝顺，是妻离儿。亲儿子只是想要一份自由，想要断绝这吸血的关系，他就要当众打死我。如果不签这份协议，如果我不反抗，或许明天我就会无声无息的死在某个角落里吧。舆论瞬间一边倒，太黑了，这就是吃人的豪门。心疼主播，这爹太狠了，居然真下死手。陈建邦是吧？陈氏集团是吧？兄弟们，抵制走起！不仅要抵制，还要举报。刚才主播拿出来的那些证据，绝对够他喝一壶的。叮，检测到全网同情值，愤怒值飙升。
当前直播间热度已突破5000万，全网热搜第一。陈建邦感受到周围宾客那如刀子般的目光，完了，陈家的名声彻底臭了。主位上一直没说话的陈老爷子，此刻终于撑不住了。你这个逆子！他看着那一地狼藉，再看着周围那一张张嘲讽的脸，老爷子双眼一翻，身子一歪，直挺挺的从椅子上栽倒下去。爸，爷爷！宴会厅瞬间乱成了一锅粥。快叫救护车！掐人中，快掐人中！爸，你别吓我啊！一片混乱中，陈默却显得格格不入。他站在人群外围，就像是在看一场与自己无关的闹剧。这就晕了，心理素质太差，这才哪到哪啊！陈建邦背起老爷子就要往外冲，让开，都让开！去医院，快去医院！然而，当他冲到宴会厅门口时，一道身影挡住了他的去路。陈默靠在门框上，一条腿横在路中间。陈董，这么急着走干什么？滚开！你爷爷都晕了，你还挡道？你是想害死他吗？害死他的人难道不是你们吗？再说了，急什么？医院就在那，又跑不了。但是，陈默手举起那份断绝亲子关系协议书，轻轻抖了抖。这字还没签呢。陈董，先把字签了，签了字我就让你走，否则这救护车恐怕是赶不上了。滚开！陈默，你还是人吗？你爷爷都要不行了，你还敢拦着？要是耽误了抢救，我一定要让你偿命。然而陈默却纹丝不动，甚至还有闲心抬起手腕看了看表。陈董，别急着扣帽子，距离最近的医院，救护车过来还得10分钟，这10分钟足够你签个字了。陈默另一只手抖了抖那份协议书。2选1，要么现在签字，我让路，你去尽你的孝心；要么咱们就耗着，反正明天早上的头条我都想好了。陈家贾少爷诈骗5000万，陈氏集团偷税漏税100亿，这一套组合全下来，陈董觉得陈家还能撑几天？陈建邦浑身一颤，看了一眼满堂震惊的宾客。你这个魔鬼！谢谢夸奖。陈默把钢笔递了过去。签吧，为了陈家，为了老爷子，也为了你自己，这一笔下去，咱们就2清了，多划算。陈建邦接过了那支钢笔，看着那份断绝亲子关系协议书。好，我签。陈建邦把协议书按在墙上，签下了自己的名字。陈建邦把协议书狠狠甩在陈默身上，拿着滚！从此以后，你不再是我陈家的人，你死在外面，都别想进陈家的祖坟。陈默接住协议书，然后小心翼翼地折叠好，放进贴身的口袋里。终于断了这晦气的血缘关系，总算是洗干净了。叮！恭喜宿主完成核心剧情节点，断绝关系，原主残留怨念消散80%，机运值加500。陈默心情大好，但他并没有让开。陈建邦刚想背着老爷子往外冲，却发现陈默那条腿依然横在路中间。你还想干什么？字都签了，你还不滚？急什么？陈默从兜里掏出了那个屏幕碎裂的手机，熟练地点开了计算器。法律程序是走完了，但咱们的经济账还没算呢。陈董这就想走了？刚才在家里我说的1个亿，您是贵人多忘事，还是想赖账啊？什么？你疯了吗？断绝关系是你提的，是你非要滚出陈家的，我凭什么给你钱？要钱没有，要命一条，赶紧滚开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陈默看着暴跳如雷的陈建邦，无奈地摇了摇头。陈董，你这就没意思了，看来你是真的不想要体面了。既然不想给抚养费，也不想给精神损失费，那封口费呢？什么封口费？陈默没有解释，他转头看向一直站在旁边看戏的骆红一。红一，既然陈董不想给钱，那就给大家放个片子助助兴吧，把那个 U 盘插上，让大家听听咱们这位孝顺的贾少爷背地里都干了些什么勾当。角落里，原本以为逃过一劫的陈胜，听到 U 盘2个字，脸色瞬间惨白如纸。U 盘？难道是？骆红一从手包里拿出一个黑色的 U 盘。好嘞，老板，这就安排。他踩着高跟鞋走向宴会厅的控制台，陈胜的瞳孔剧烈收缩。不要放，爸，快拦住他，不能放啊！骆红一的手很稳，精准地插进了控制台的接口。紧接着，宴会厅的巨型 LED 屏幕画面瞬间一闪，一条绿色的音频波纹在屏幕中央缓缓跳动，一张清晰无比的银行转账截图被放大到了极致，悬浮在旁边。收款方红花会代号黑蛇，转账金额300万元。付款方陈胜，尾号8888。一道阴狠、毒辣却又无比熟悉的声音炸响在每一个人的耳边。喂，是红花会吗？我要下单，目标是我那个刚回来的废物哥哥陈默，地址在龙湾1号 A 区02栋，做的干净点，伪造成入室抢劫杀人，事成之后我再给你们200万，记住，我要让他死，只有他死了，陈家的一切才全是我的。宴会厅异常静，所有人都惊恐地看向那个瘫坐在地上的乖孙子。陈建邦也站在原地，僵硬得无法动弹。那就是陈胜的声音，那个我从小宠到大，连重话都舍不得说一句的宝贝儿子，背地里竟然是这种恶魔。不是我。陈胜跪在地上，浑身剧烈颤抖，一股温热的液体顺着他的裤管流了下来。爸，救我！陈胜手脚并用地爬向陈建邦，一把抱住了他的大腿。
那是假的，那是合成的，不，那是真的。我错了，爸，我错了，我只是一时糊涂，我不想坐牢啊！给他钱，快给他钱啊！只要给钱，他就不会报警的。爸，你救救我啊！陈建邦低头看着抱着自己大腿的陈胜，这就是我选的继承人，这就是我放弃亲生儿子也要维护的陈家未来。陈默不知何时走了过来，手里拿着那个拔下来的 U 盘，看向陈建邦。精彩吗？陈董，比起刚才那个微波炉专用碗，我觉得这份礼物更有分量，你说呢？你想怎么样？我想怎么样？陈默笑了。刚才我说过，只要签字，这事儿就算了。可惜啊，陈董你不配合，非要逼我把证据拿出来。现在好了，大家都听到了，买凶杀人未遂，而且还是针对亲属的恶性案件。只要我把他交给警察叔叔，再加上那个杀手的人证，咱们这位身娇体弱的弟弟，下半辈子恐怕要在缝纫机前度过了。不要，爸，我不能坐牢，我会死的。你快给他钱，他不是要钱吗？给他啊！陈建邦闭上了眼睛，深吸一口气。陈建邦缓缓睁开眼。你要多少？爽快！陈默再次掏出那个碎屏手机，点开计算器。刚才我说的是1个亿，包括抚养费、精神损失费、封口费。但是刚才这段录音放出来，我又受到了一次严重的精神创伤。我想起了那天晚上杀手拿着刀冲进来的画面，我好怕啊！我幼小的心灵留下了不可磨灭的阴影。哈哈哈哈！幼小的心灵，主播你是要把我笑死继承我的花本吗？太损了，坐地起价，这波我收。活该，让他买凶杀人，没送他进去已监视主播仁慈了。加钱，必须加钱。陈默看着弹幕的支持，点了点头。所以涨价了，2个亿少1分我就报警，少1秒我也报警。现在立刻马上打钱。2个亿，你这是敲诈！刚才还是1个亿，转眼就翻倍。陈默，你别太贪得无厌。陈建邦，你搞清楚状况，现在不是我在求你，是你在求我，是你那个宝贝儿子的命捏在我手里。怎么，在你眼里，你这个精心培养了18年的继承人，连2个亿都不值？还是说你想看着明天陈氏集团的股价跌停，损失20个亿？好，陈建邦浑身颤抖，摸出了那部象征着权力手机，在屏幕上颤抖着操作。叮，操作完成。陈默的手机瞬间响起了一声悦耳到极致的提示音：支付宝到账2亿元。陈默看着账户，终于露出了一个笑容。谢了，陈董，钱货两讫，诚信经营，童叟无欺。他转过身，从桌上拿起那份已经签了字的断绝亲子关系协议书，在手里扬了扬。各位，今天大家做个见证，从这一刻起，我陈默何京海陈家再无半点瓜葛，我是死是活，是富是贵，不需要陈家操心。同样，陈家是起高楼还是楼塌了，也别来沾我的边，咱们后会无期。陈默转过身，对着旁边的骆红衣优雅地伸出了胳膊。走吧，女王大人，这里空气太浊，全是铜锈味，容易影响食欲，咱们去分赃，哦不，去庆祝一下。骆红衣自然地挽住陈默的手臂。好啊，听你的，老板。两人相视一笑，然后大步流星地向大门走去。陈默，但陈默连头都没回，只是背对着他，随意地摆了摆手，走出酒店大门。叮，恭喜宿主完成第1卷核心任务，决裂豪门。任务评价 S 级，不仅断了亲，还带走了2个亿，虾仁诛心。陈家声望已跌至谷底，全网嘲讽度100%。任务奖励结算中，奖励1，宿主全属性加10，体质、敏捷、精神全面强化。奖励2，神级商业眼光出奇。奖励3，解锁新地图，京海大学城与商业帝国。随着系统提示音落下，陈默感觉全身瞬间充满了力量。爽？什么爽？没什么，我是说有钱的感觉，真爽。骆红衣翻了个白眼，财迷，不过你刚才的样子确实挺帅的，比那个只会尿裤子的贾少爷强了1万倍。陈默坐进驾驶位，一脚油门踩到底，轰鸣而去。陈默看着窗外飞速倒退的霓虹灯，看着这座繁华的欲望都市。陈家再见，从今天起，我陈默就是豪门。原主残留的执念也烟消云散。叮，系统提示，原主怨念清除进度100%，灵魂契合度达到完美。恭喜宿主彻底掌控身体。陈默转头看向副驾驶上的骆红衣。红衣。陈默单手操控着方向盘，另一只手掏出手机，熟练地操作了几下。骆红衣放在腿上的手机亮了，银行短信提示：你尾号6666的账户入账人民币2000万元。骆红衣挑了挑眉，老板这么大方，之前不是说好了1000万买命，1000万整金吗？这多出来的。小费，今天这场戏你配合的不错，特别是那一脚踹得深得我心。我不喜欢欠人情，但我更喜欢用钱砸人。跟着我混，肉管够。骆红衣看着手机上的数字，又看了看身边的男人，笑了。好，既然老板这么大气，那我也不能小气。今晚的治疗随叫随到，哪怕是通宵，我也奉陪到底。陈默瞥了他一眼，妖精，要不是为了治病救人，我高低的告你骚扰。
送走洛红一后，陈默独自一人开车回到了龙湾1号。还没进门，远远的就能看到别墅里亮着温馨的暖光，那是系统赠送的那个全能管家提前布置好的。这才是人过的日子啊！陈默把车停进车库，哼着小曲儿往院子里走。然而，刚走进院子大门，就看到在别墅门口的台阶上坐着一个人。听到脚步声，那人抬起头，正是苏青哥。你怎么在这儿？苏青哥站起身，打量了陈默一番，确定他没少胳膊少腿，这才松了一口气，然后把怀里的保温桶往陈默怀里一塞，给。什么东西？不会是那3个黄毛的买命钱吧？苏青哥翻了个白眼。醒酒汤，我看直播了，你今晚闹的动静挺大啊！沉默、砸古董、断亲、气晕老爷子，还曝光了那个假货的录音，全网热搜前10有8个是你，还有2个是陈氏集团股价暴跌。你现在可是京海市的名人，比我都红。陈默打开保温桶，一股浓郁的酸梅汤味飘了出来。红不红无所谓。陈默喝了一大口，酸酸甜甜，胃里瞬间舒服了不少。主要是有钱拿，你是不知道，今晚那一波我赚了多少。知道了，大财迷，我是来提醒你，陈建邦那个人心眼比针尖还小，你把他逼到这个份上，虽然签了断亲书，但他肯定不会善罢甘休，尤其是你手里还有那么多现金，最近出门小心点，别有命赚没命花。哟，这厌男症患者是在关心我，看来哥的人格魅力已经突破了生理障碍。陈默又喝了一口醒酒汤，看着苏青哥，突然凑近了一步。苏老板，你这么关心我，该不会是想赖掉我的保镖费吧？我可告诉你，虽然咱们是邻居，还是合作伙伴，但亲兄弟明算账。这醒酒汤多少钱？我转你。不用了，算我喂狗了。苏青哥狠狠瞪了他一眼，转身就走。陈默抱着保温桶，站在夜风中，一脸的无辜。这人怎么说翻脸就翻脸？免费的汤不喝白不喝嘛。他仰头把剩下的汤一饮而尽。不过这汤确实挺甜的。甜。苏青哥愣了一下，原本冷若冰霜的脸颊上竟然浮现出一抹极淡的红晕。陈默，你正经点，我不是关心你，我是怕你死了，没人给我当挡箭牌。毕竟像你这样只认钱不缠我身子的极品保镖，这年头比大熊猫还稀有。陈默抱着保温桶，笑得像只偷了心的狐狸。理解理解，毕竟我是苏老板预付了1年薪水的固定资产，保护资产安全是老板应尽的义务。他仰头把最后一口汤喝干，还在意犹未尽地舔了舔嘴唇。这哪里是醒酒汤，这分明是复活的爱。虽然这爱里掺杂了点利用，但只要钱到位，被利用也是一种幸福。两人就这么站在别墅门口的台阶上，海风吹过，带来一丝凉意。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？和陈家彻底断了，陈建邦肯定会封杀你。虽然你有钱，但在京海，有钱没权，有时候就是块肥肉。陈默把保温桶放在地上，伸了个懒腰。怎么办？当然是去上学啊！苏青哥猛地转头，一脸错愕。上学？对啊。陈默从兜里掏出一张皱皱巴巴的学生证，在苏青哥眼前晃了晃。我好歹也是京海大学的高材生，虽然之前休学了半年，但学籍还在。明天就是开学日，我要去拥抱美好的校园生活，顺便去收割几茬新鲜的韭菜。苏青哥看着他的表情，忍不住打了个寒战。行吧。苏青哥点了点头，掏出一张黑卡递给陈默。这是预付的1年薪水，600万，密码是你生日。既然是校友，以后在学校里你也得罩着我。陈默看着那张黑卡，眼睛瞬间变成了钱的形状。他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，一把抽过黑卡，揣进兜里，动作熟练的让人心疼。老板大气，老板身体健康，以后在京大，谁敢多看你一眼，我把他眼珠子扣出来当炮材。苏青哥白了他一眼，却也没说什么。早点睡，明天早上8点蹭你的车去学校。好嘞。送走财神爷，陈默提着那个装满现金的箱子，哼着小曲回到了自己的新家。陈默往真皮沙发上一瘫，召唤出了那个只会发布任务和收钱的童子哥。系统，宿主有何吩咐？陈建邦那老登心眼小，今晚我让他丢了这么大的人，他肯定会报复。这房子虽然贵，但安保措施太原始了。陈默指了指那个只有密码锁的大门。我想花钱给我整一套那种连只蚊子飞进来都要验 DNA 的安保系统。检测到宿主需求，推荐购买神级安保套餐至尊版。套餐内容：1. 震惊级防弹玻璃，核弹炸不穿；2. 360度无死角智能监控联通卫星，自动识别敌意目标；3. 自动防御电网与非致命性声波武器专治各种不服；4. 智能管家 AI 全天候待命，不仅能防贼，还能做饭洗衣服。售价：人气值100万加现金2000万。陈默看了一眼自己那一长串的余额，买了，不差钱。扣除现金2000万元，扣除人气值100万，正在进行全屋改造，改造完成。一道肉眼不可见的淡蓝色光波瞬间扫过整栋别墅，陈默只觉得眼前一花，原本普通的落地窗泛起了一层金属般的光泽，墙角的摄像头自动旋转，红光微闪，像是一只只蛰伏的猛兽，空气中多了一股让人安心的科技感。这就对了。陈默满意的拍了拍沙发扶手。洗澡、睡觉，
陈默走进那间比原主杂物间还要大10倍的浴室，躺在恒温按摩浴缸里，舒舒服服的泡了个澡，然后扑进了那个5米宽的定制大床。太软了，这就是金钱的触感吗？陈默在床上大字型躺着，看着天花板上繁复的水晶吊灯，从口袋里掏出那张皱巴巴的学生证，看着上面的照片。放心吧，兄弟，你的仇我报了一半，剩下的一半我会慢慢跟他们算。至于你的大学生活，听说金海大学是各路主角的高发地，什么校花贴身高手、下山退婚神医、重生商业大鳄，都在那个学校里。明天。陈默关上灯，在一片黑暗中，声音轻快且期待。各位天命之子们，你们的收割机来了。次日清晨，陈默站在自家那比足球场还大的地下车库里，对着一排豪车犯了难。不行，太高调了。昨天刚在寿宴上亮过相，今天再开去学校，容易被围观导致交通瘫痪，而且那底盘太低，京大的减速带受不了。算了，低调点吧。陈默走到角落里，按下了解锁键，一辆辆黄色你的车灯亮了起来。就你了。金海大学。当那辆黄色的兰博基尼冲进校门时，瞬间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。卧槽，大牛 SVJ 智升了，太顶了！又是哪个富二代来炸街了？以前没见过这辆车啊！路边的学生纷纷驻足，拿出手机拍照。车窗降下，陈默那张戴着墨镜的侧脸露了出来。他单手扶着方向盘，另一只手搭在车窗上，动作潇洒的像是在拍电影海报。那是，卧槽，是陈默，是，就是昨天晚上直播断金，纪云老爷子怒砸5000万古董的那个陈家珍少爷。我的天，真的是他！陈默无视了周围那些复杂的目光，径直把车停在了教学楼下的停车位上。一下车，周围的议论声就更大了。这就是那个把亲爹气吐血的狠人。长得倒是挺帅的，可惜人品不行，听说是个白眼狼。姐，什么白眼狼？人家那是反抗豪门压迫，我觉得他干得漂亮。就是我要是有他那2下子，我也断亲，拿着2个亿不香吗？哼，有钱有什么用？这种钱拿着不烫手吗？连亲情都不顾的垃圾。陈默对此毫不在意，他摘下墨镜挂在领口，嘴角噙着一抹若有若无的笑。骂吧，你们骂得越凶，我的人气值涨得越快。就在这时，兜里的手机震动了一下，检测到大量负面舆论攻击，请宿主注意查看。陈默挑了挑眉，掏出手机，打开金海大学的校园论坛。好家伙，置顶飘红的一个帖子，标题那叫一个触目惊心：818某位断亲网红的真面目，巨额财富来源不明，疑似偷窃家族资产。底下评论区更是乌烟瘴气，清一色的水军控评。我就说嘛，一个流浪了18年的乞丐，怎么可能突然这么有钱？肯定是偷的。这种人也配进京大？建议学校开除。听说他昨天还打了亲弟弟，简直是暴力狂。陈默看着这些评论，不仅没生气，反而笑出了声。这熟悉的配方，这熟悉的味道，除了那个正在焦头烂额、试图转移公众视线的大姐陈安然，还能有谁想搞臭我？大姐啊，大姐，你是不是忘了现在的舆论场是谁说了算？